星微亮，我睁开双眼，长夜漫漫总有散，来到故事终点。如果有人问，此生不悔，碰触着你的地方，刻下纠缠印痕。说再见不是离别，何必追赶这句点？思念在一瞬间，情到地平线。荒野在歌唱，大地在淹没，我离穿透海，尘埃中花开，有复往的天，誓言追光阴，灵魂在寻找时间缝隙和你的方向。毁了，一切都毁了。权贵的宴会和妖龙，我一定要让他们不得好死。救我！救救我！你是何人？吾乃黑气之主，黑气之主。广寒门云梦仙姑，真正的主人。是你！就是你指使云梦，让我用血金术唤醒我阿姐，是你害我共发金石。害你？是你自己要救你阿姐，我只不过给你一个办法而已。做选择的是你自己，而且用一身功法换你阿姐苏醒，难道你觉得不值？你后悔了？你既认得我阿姐，你最好立马放我离开。我要是有半分差池，定有你好看。放你离开？是你自己要来的，我知道，你有许多不甘。叶回，他终于被师兄处罚了，他还有今天。我还知道，你不仅仅只是想让他受罚而已。当然不能只是受罚，这怎么够？怎么够？你想杀了他吗？我无法见我。你这一身黑气，可抵寻常修仙者10年功法。你想学怎么用啊？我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你的嫉妒和憎恨会让你获得无尽的力量。跪下，接受我的馈赠。
燕辉，你醒了。大师兄，刚才你在昏迷的时候，还一直在喊他的名字。你可有天瑶的消息？都什么时候了，你怎么还在想着他？他掉入了斩天阵，49死1生。不行，不行！我要出去，我要去救他！我要把长天剑打开，他在里面一定很疼吧？大师兄，放我出去吧！这陨星台，只有师父和戒律堂长老能打开，我无能为力。你等我，我去替你向师父求情。大师兄，谢谢。燕辉，等我。师父，燕辉自幼孤苦，心性虽然散漫了些，可秉性还是好的。纵使有行差踏错，可他从未行过害人之事。求师父，看在燕辉与师父相伴10年的份上，放了他吧。回去吧。师父。此事非做不可。师父，回去。10年前，你在复魂墓前救下我，把我带来晨星山，和我说，以后这儿便是我的家了。10年养育之恩，你要废我，全当还债。可是我这命是天要给的，不可以辜负他。他现在有难，我要去救他。我这是爱，这身功法还不能废。放我走吧，等我救完天瑶，便会回来受罚。那时你
怎么打都行。你为何要帮他害人？九边已到，明日再继续。就在附近，若是取得龙镜的力量，说不定能将斩天阵从内击碎。燕辉，千万保护好自己，等我出来。燕回，燕回，师姐，你可别多想啊！我不是自己想来的，要不是看大师兄在山前跪了一天，就为了给你求情，我怕你出去之前先饿死。吃吧。我得活下去，就算筋骨尽断，就算尸骸尽毁，我也要活着。去救天阳！哎呦，你慢点儿，慢点吃，慢点，慢点。以前我特别讨厌你，觉得大师兄总是偏袒你，但我从没想过要让你去死。这次我会帮着大师兄一起的。我们一起去找师父求情。多谢。不过我可警告你啊，燕辉，这次你要是出去了，你可不要再跟那些妖怪鬼混了，要不然的话，就是你死有余辜。真心善的人都挺好的，那是自然，只可惜。交错了，世间妖怪并非都是恶的。你还说这种话？我去找大师兄了。自己吃吧。素隐真人，20年前屠龙一战，我们不是已经合作过一次？你那时候就控制了清广真人。没错，早晚有一天，你也会站在我这边。
青广真人，想操控我，百世做梦。你不该来这里。青广已经被福音给吞噬了，手可摘星辰，你守不了多久。素影真人，请回吧。我可以回，但是你必须现在杀掉燕回。我已经说过了，81鞭，一鞭都不会少，其余乃我门派之事。素影真人莫要僭越了。福音想要他体内的护心灵，你可知晓？你是知道的，那妖物危害极大，拖一日，便多一日危险。你为了救他一个人，便要将整个玄门的安危置于不顾。燕回是我弟子，玄门会守，他的命我也要保。燕回本就是该死之人，你若不忍动手，我来便是。我的弟子轮不到你管。你在此处看好，有人来，便立即通知我。好，但师兄，燕回，师兄来救你，师父若怪罪，我全力承担。大师兄，你明知这女星台只有凌霄，还有戒律堂的长老才能解开。大师兄，走吧，别再被我连累。你相信师兄，师兄一定带你离开这。你离开陈星山以后，便去青丘吧。玄门容不下，在那儿好好活下去。子越，凌妃，难得，你还认得我？
燕回乃我陈星山的罪人，我倒是谁还敢胆大包天的来救他？原来是你啊，子辰。你是凌霄师兄的第一个入门弟子，他最器重你。如今，你却这样忤逆你师父的命令吗？滚！我就当我今夜从未看到过这一幕。大师兄，他在三重山受了重伤，如今不一定是我的对手，我一定救你出去。好啊，那你可就别怪我心狠。想要账，凌飞，你胆敢私自开启陨星台杀阵？我乃戒律堂长老，这陨星台本就该归我管辖，我有何不敢？陈星山只有2只罪大恶极的妖在此附着。今日我用此阵法杀你，燕回，如此殊荣，知足吧。燕回，休想去救燕回！看来这是天意。凌霄真人，天意不可违。要尽快取到龙筋出去。见识陈星山的阵教法宝。怎么回事？燕回，燕回，开启这杀阵，只有这降妖掌，而他是凌霄师兄当年亲手给我的。
阵法不会停下来，让我看看清楚，燕回，你会怎么死？是燕回，我已连气息微弱了，难道？所幸，我还能再活一次。天已经微亮，我睁开双眼，万明哲，长夜漫漫总有散，来到故事终点。如果有人问，此生不悔，当初站你的地方，万明哲，刻下纠缠的不行痕。不行，林飞，停下来！林飞，你快停下来！把沙阵停下来，林飞！燕回，你也会变成今天这样？你倒是求我呀！你求我呀！你不能开启沙阵，你不能开启沙阵，林飞！你关掉它！你求我呀！你不能开启沙阵！我求你了，林飞，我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，林飞，不要开启沙阵，不要开启沙阵，我愿意低头认错，我愿意说9981遍，我求你了，林飞，不要开启沙阵。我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，林飞，我求你了，林飞，不要林飞，不要。别怕，妖人居然给燕回施了幻命术。
笑我看不清。我名燕回，是玄门的，追着陶百年蛇妖到这儿来，你只要把我放了，这事就算了了啊！我不会放你走的。我就说你怎么看都不像个傻子。今日我便替天行道，捉你这蛇妖。奶奶，奶奶，在一起不吵架。好，不吵架。你我也算有缘，今日一别，便再不相见，我便陪你一饮。除了跟着你，我还能去哪儿？你又在装可怜。我发现我已经喜欢上你了。你这条命，我也是救了好多次，怎么也算是金贵吧。我还等着你找回全部身体，成为遨游天地的玲珑，给我报恩，让我飞黄腾达呢。不愿意看你在山上把自己弄得遍体鳞伤，你这根本就不是在为未来而努力，你这是在惩罚你自己。是又如何？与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心疼。你不要过来，放过我吧。黄昏醉了相思，浮浮过一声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。我没办法再帮你了，你自己小心。我有时候总想，80年前，我若遇见的是你，会怎样？20年前我还在娘胎里没有滚出来呢。惜今日，家里出城，良缘永结；补他年，比翼连枝，白首永偕。且待青山烂，江水枯，白首不相离。那，你说话算话。说话算话。我盖章了，这事定了，一辈子的。走了。燕回，天呀！自从你遇到我，多的是风餐露宿，朝不保夕之日。我总想着有朝一日，尘埃落定，我便寻一异处，与你一起静待花开，过着你所说的自由自在、飞黄腾达的日子。可惜，真是不甘心。
不行，我还不能放弃，怎么办？刘玲玲杀害孙柔，有名府，有名府。空无所空，空所无空，请谢你。啊！为什么不行？为什么都没有？啊！为什么这么没有？我为什么这么没有？凌霄真人，你来得真快，10年师徒之情，已经如此，将我赶尽杀绝。好。很好，叶辉，叶辉，叶辉！黑河之水，万物不在，他倒是给自己选了一个免于苦难的好归处。既如此，我便告辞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乃陈星山戒律堂长老。尔等也敢在我面前放肆！四方罪人的弟子，还敢来我凌霄师兄这儿先告我一状？师父，昨夜是我要放走燕回，过错我担，责罚我愿忍。可凌妃，身为我陈星山戒律堂长老，却因与燕回有过往纠葛，私自开启允星台杀阵，一权谋私，残害同门。如今，燕回坠入黑河，不幸罹难，皆因凌妃自私之举，还请师父为燕回主持公道。燕回是我陈星山的罪人，而且他可是被妖龙带走的。他修习妖龙功法与青丘为伍，本就罪无可赦，他也配公道？
师兄，你那孽徒私通妖族，乃玄门叛徒，早就不是我同门。我杀他，那是天经地义，他就该死。跪下！师兄，你当真要为了那个孽徒怪罪我？灵妃，你竟毫无悔意吗？杀他，是我今生至今做的最痛快的一件事情。我为什么要后悔？你碎了我的陈星山玉环。我以陈星山掌门下令，即日起剥夺灵妃戒律长老的身份，杖责50，永生囚禁锁妖塔。谁敢？我是素影真人的妹妹，是陈星山和广寒门友好的象征。燕回跟妖龙苟且是全天下都知道的事情，你竟然为了这样一个罪人惩罚我，你就不怕跟广寒门交恶吗？凌霄，你竟然为了燕辉羞辱我！你偏心！你为什么总是偏心燕辉？为什么？燕辉他凭什么？他凭什么？他凭什么死了还要碍事？打！凌霄，你对我不仁，就怪我对你不义。今日辱我之人，都得死！你的黑气！我的尸骸！你毁了我的尸骸，我再无修行可能。你以为邪修当诛？凌霄真人，你竟敢对素娥动此杀招！他已坠入邪道，可他如今识海一回，我带他回广寒门去，自行看管。你若徇私庇护坠入邪道之人，便是违背了宗师的誓言和名声。论徇私，怎么敢跟凌霄真人比？素娥，跟阿姐回去。师父，就这样任由他们离开吗？从今往后，陈
星山与广寒门再无新盟。玄门宗师又如何？还不只是我手里的一枚棋子。如今妖龙已死，护心林也沉入黑河底，还有什么能阻拦我？只待我破除手可摘星辰那岌岌可危的封印，这世间便皆在我手。师傅，您要教我写字啊？师傅，这是什么字啊？这就是你的名字，燕回。我。师傅，我是不是笨啊？怎么都不会御剑？多加练习就可以了。师傅，你吃。我明明就比他们练的还多，他们还嘲笑我，说我给您丢脸了。就因为异性，异性又如何？你没有给我丢脸。燕回，你从未让为师失望。即日起，你便不再是陈星山弟子。我遵从10年前的师命，逐你下山。而今又从师命，随你心口护心林。或许你会因此平安顺遂，是为师错。10年师徒之情，已经如此，将我赶尽杀绝。好。燕回，燕回，我欲护天下，也想护你一命，但终究是我亏欠了你。凌霄，道心难稳啊！手可摘星辰。凌霄，多谢你完成了为师的嘱托。你是福音？这次，你倒是认出我了。这次，在我的识海当中，我们不是已经见过一次了吗？我会为你开辟一条离开的道路，
你踏上此路，离开这里，务必要做一件事：毁掉护心林。毁掉它，世间将再无福音助力。那时候，是你。是啊，爱徒。我想毁掉这护心林，已经很多年了。若不是你，我怎能兵不血刃，除此劲敌？从今往后，世上将再无人能制衡于我。你是不是很好奇秦广是怎么死的？10年前，你将燕回带回陈兴山，秦广为他施下护心林封印。师父，你封印了他的护心灵之力。秦广为他施下护心林封印之后，已经是强弩之末了。这10年间，我将其慢慢蚕食，他早就只剩下一副躯壳了。素影结界还能挡我，但是世上再无玲珑。你，素影，谁都别想走。师父怎么还不下来？莫非出了什么事儿？哎，师父，手可摘星辰如何？师父，您这是怎么了？错了，大错特错了。错了？什么错了，师父？是我害了他。害了他？哎，师父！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你真的死了。最近咱们门中啊，总有人莫名其妙就不见了。哎，你说是不是跟咱们门主突然苏醒有关啊？嘘，别乱说。门主醒来对我们广寒门来说是1顶1的好事儿，你管他有什么法子醒过来的？门主，您找我们何事？门中有弟子失踪，为什么没有报到我这里来？说话！门主沉睡，门中大小琐事尽数报给云梦仙姑，有时也会呈给素娥姑娘。近来云梦仙姑不知所踪，门内弟子不敢打扰门主修行，便将大小琐事报给了跟随门主归来的素娥姑娘。所以，知道了。下去。是。已经献祭了这么多人，为何我的脸还没好？一定是因为我的脸被毁了，师兄才会对我如此狠心，将我逐出山门。素娥姑娘，恢复功法我可以助你，恢复容貌自然也不在话下。我已经向你献祭了那么多无关紧要的生命了，你还要什么？更多的生灵。等我获得了力量，我便可以彻底冲破手可摘星辰，
发誓，你想要什么，我都能给。好，反正玄门该死的妖怪多的是。好起来了，就一切都好。阿姐，阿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体内的黑气是怎么回事？黑气，黑气怎么了？你也要像师兄那样责备我吗？你是来惩罚我的，是吗？当然不是。若是没有那黑气，我还不一定能杀死燕回。阿姐，别人责备我都可以，可是你为什么要责备我呀，阿姐？我可是救了你啊，阿姐！我不是责备你，素娥，那黑气终究是妖邪之道。不管曾经发生过什么，阿姐都会帮助你。我们一起把你体内的黑气逼出来。只是你要切记，以后千万不能再被黑气之主给蛊惑，他会害了你。好的，阿姐，我听你的。有阿姐在，会没事的。人心中的神魂，往往都毁在最亲密的人手中，就像是燕回的师傅一样。还想为你那死去的小情人报仇啊？放弃吧，你们的故事到此结束了。今于黑河，同是无有。河水汤汤，千里不绝。唯愿无有，去世安详。长河浮岛，曲桥横生，五心朝天，坐于湖底，静心欲绝，悟其意博，思其理当，只感空无所空，空所悟空，随也入脑。脑转则目眩，方见了悟。夜在咆哮，你我将深夜埋葬。睁开我的双眼，燃烧的光芒。命运何方？前路没有阻挡。这坦途茫茫。
于黑河之底，而是在下面练成了幽冥符。燕回。是什么？干什么呀？那边，看那边。如此撼天动地的妖气是如何横空出世的？这么骇人的气息，这是妖吗？对呀，他们不进阵去了。 天耀，天耀，天耀，你醒醒，我来救你了，天耀，姐。 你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花园镜里似闲情两景。天耀，天耀，是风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。天耀，
天耀，天耀，你不要走，天耀。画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，闻着你的侧脸，一幕又一幕。黄昏醉了相思，风拂过一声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对，现在还没有到放弃的时候。天耀，我一定会把你救回来的。有人强行破了龙金阵，救走了妖龙。这么迫切想救他的，唯有燕回。燕回在你我眼前跳入了黑河，不可能是他。不管此人是谁，反正皆与黑气相关，都是我玄门之敌。凌霄真人，我只希望你在对抗此人的时候，也能像你惩罚素娥的时候一样，雷厉风行。凤千硕和贤哥去黑河那边找燕回，不会出了什么事吧？哎呀，他们俩门道多的是，放心好了。我们先把此事告诉阿爹，他说不定……那是……哎，快去看看！大国主，我在斩天阵救出天耀，幻命咒早已触发，天耀已然没了气息。在我万念俱灰时，他化身成了这颗龙蛋。国主，您博古通今，晓遍天下，您帮我看看，天耀是否还活着？这个蛋里面还有一丝微弱的生机，应该是他最后的一缕龙石所化成的。那他可还有救？天耀乃是千年灵龙，就算身心俱灭，龙石消散也需要7天的时间。你若是在这7天里面，能将他散落的龙石聚齐的话，那他可能还有一线的生机。我坠入黑河已有几天？已有3天。3天，只剩下4天了。我要如何寻得天耀龙石？你的幻命咒是在哪里触发的？晨曦山永清台就在那里。多谢大国主。阿爹，刚刚那是燕回。我就知道，果然是他。不过，他怎么来去如此匆忙？救人心切。大师兄，师父自昨日黑气涌动，追随而去后可回来了。师父身体呢？可好些了？自从那日宴会，师父从黑河回来后，恰似一夜苍老。昨日去了守可摘星辰，然后又去了三重山，身体似乎越发的不好了。听说宴会那日是在师父眼前跳入黑河自强。大师兄，
你也几日没合眼了，不如早些回去休息。我还要替师傅守着。大师兄，大师兄，大婶，大婶，燕回师姐回来了。燕回，她在哪儿？此时正往允星台去。允星台，走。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他这副模样像是入邪了呀！这可怎么是好？他怎么又来了？先拦住他！让开！我不想动手。燕回，你们干什么？将佩剑都给我收起来！师妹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我已不是陈星山之人，仙长莫要喊错了。燕回，我此行为了取走散落在此的龙石，待我完事，我不会再踏入陈星山半步。宇宙云狂，龙池气恨，以我之魂，请四方龙石聚。还真练成了黑气。变亮了些，像是天要手心的温度。此法有用。师傅，师傅，燕回他。练了黑气，昨日山河咒便毁了斩天阵，当真是你？燕回，住手！燕回，你怎敢对师傅出手？师傅，他不配。我修炼黑气是为了救人，而他一身正气，却是害死天耀的帮凶。若不是你，我怎能兵不血刃，除此劲敌？从今往后，世上将再无人能制衡于我。双华术。谁都拦不住我。燕回，燕回，燕回，大国主，龙丹有温度了，你帮我看看天耀怎么样了？
确实已经聚齐。那他还要多久才能幻化成形？万物不同，玲珑乃是天生天养，更为玄妙。他到底什么时候苏醒过来，我也说不清。没关系，只要有希望，多久我都愿意等。对了，你可以告诉我，你练成幽冥赋的时候，到底是在什么机缘之下的？幽冥赋。似乎是我炼化了护心灵，才成就了这一身可以受我控制的黑气之力。你力量如此强大，神识又如此清明，看来护心灵是功不可没，绝处逢生，此乃天意。看来雪岭当年也是缺了一点机缘。若是此机缘需要以牺牲天药为代价的话，我宁愿不要。好了，别再躲了，出来吧。宴会，欢小燕，竹离。哇，衣服和气势都变得不一样了，真的没事啦？真的好了？黑气伤害不了你？真的没事啦，只是啊，天耀受苦了。龙主变成蛋了？都怪我。这不能怪你，都怪那陈心善。哼！我听说是陈心山那个凌霄做的，亏他之前还是你师傅。天底下怎么有这么混账的人做人师傅？不然玄门没一个好人。我阿娘除外。阿爹，我知道玄瑶和平是您毕生的心愿，但是如今玄门咄咄逼人，我们到底要忍到什么时候啊？竹离，你嫉恶如仇是一件好事，但是你不能因为私人的恩怨而不顾百姓的生命。可天瑶都被害成这样了，难道这事就这么算了？自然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我如今成了新的黑气之主，既不属于玄门，也不属于妖族，最适合清算个人恩怨。等天瑶稳定下来后，我便去找他们，一一清算。到时你们只当不知便可。此招甚妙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燕回这才刚回来，我们先让他休息吧。哦，对，那我们先回去啦。走。隐形台杀阵共有2把钥匙，这把是我的。师父，这是何意？我恐生了心魔。心魔？师父为何不去守葛斋星辰，请师祖帮忙？青广真人，他已经仙逝了。这里面的情况，我有机会再告诉你。陈星山现在很危险，若我入邪，立刻开启杀阵，不可犹豫，不可心软。师父，此乃师命。是，请陈星山历代掌门保佑我师父，千万不要出事。毁掉护心灵，世间将再无福音助力。凌霄真人，怎么不忍亲自动手诛杀孽徒？纵使有行差踏错，可他从未行过害人之事。便是玄门与苍生的希望。
看来这是天意，10年师徒之情，相伴10年的份上，天意不可违。放了他吧，毁掉他，叫我赶尽杀绝。答应我，凌霄，世上再无人能制衡于我。你真虚伪！好重的力气啊！晨星山上竟然还有如此的地方。此处名为陨星台，乃由初代掌门为斩杀大妖所设。数百年来，这里斩杀了2个千年大妖，以及3位多为邪修的玄门宗师。玄门所修的不是正道之术吗？怎么会多为邪修呢？因为他们心中起了执。既然能修制为宗师，怎么还放不下执念呢？唉，若能放下便好了。你可知执念从何而来？缘起缘灭之间，多是遗憾之事。若能弥补，便能放下。可这世间没有那么多的机会可以弥补。莫留遗憾，莫行后悔之事。这便是为师教你的第1课。师父，您可是成功消除了心魔？也只是暂时压制而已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他控制我的。燕回现在何处了？青丘方向。我离开数日，你替我看好守可斋星辰，若有任何异动，立刻传雪橇通知我。是。师父，请您一定要将燕回带回来。站住！站住！代表何人？凌霄。师祖殿下！师祖殿下！慌慌张张干嘛？陈星山掌门凌霄杀到我们家门口了！凌霄啊，他胆子肥了，让本大爷混回来。等等，凌霄若是杀到家门口了，怎么会一点动静都没有呢？他还没来得及动手呢。我问你，他几个人来的？1个。佩戴什么武器？没有。那他现在人在哪儿？外面。这也不像是要打架的样子呀。我看是别有图谋。你忘了大国主的教诲了，不可意气用事。你为什么都不躲一下呢？他都没有打到我，我为何要躲？哎，你这是挑衅我啊！就算你真的打到我了，我也是不会躲的。啊！青丘数位族人皆已丧命玄门，玄门之首乃陈星山，我乃陈星山掌门，负荆请罪是理所当然的。真的吗？他好像真的是来道歉的。哼，惺惺作态。大国主有请凌霄真人入殿一叙。你刚刚为什么不真的打他呀？他是凌霄，我哪打得过他呀？拜见大国主。你既然来了，确实有个事情，想跟你去论道。大国主，请说。救一人与救苍生，如何抉择？我本以为
苍生是由数万万个异人所组成。如果苍生得救，异人便得救。可是，我错了。我不仅害了一个人，还害得苍生到了危险的境地。我知道国主在担心什么，我也同样担心。手可摘星辰，恐怕是关不住他。我此次前来青丘，就是想求一个弥补过错的机会。在这件事情上，我们青丘会与陈星山共御大敌。我也有疑问，想要请问国主。燕回是如何练就黑气的？是我把幽冥赋给了他。幽冥赋？对，这个就是符音的功法。燕回练就符音功法，可否会被黑气吞噬自我，丧失秉性？燕回，他跟那些走火入魔的邪修不一样，他跟符音都是黑气之主，他们跟黑气也是相生的关系，所以他们不会被黑气吞噬，反而是由他们来掌控。只要他一直道心坚守的话，那对于我们玄瑶两界来讲，也都是能制衡符音的一件好事。可是，制衡只能解一时之危。符音已经完全占据了青广的身体，蓄积了10万魔军，只等一个契机，便可由手可摘星辰重返人间。如果想要战胜符音，还需千年玲珑以龙火克制。如今龙火已无，国主可有办法令玲珑苏醒？燕回已经把天耀散落的龙石聚齐，至于天耀他什么时候可以苏醒，这还得看天意。天耀，你冷不冷？要不要给你多加一床被子啊？你这一生吃了太多的苦了，我本来还以为我能与你分担，可没想到你却因为我而死，连死亡你都经历了2次。离我远点，我害怕。你没有死过，你根本就不懂。我那个时候还对你说了那种话，等你醒了，我一定要好好跟你道歉。快点醒过来好不好？门主，门主，我等大门素娥在陈行山时，便因私起阵法，伤害同门而被驱逐。原以为他被门主带回广寒门后，便不会如此行事，万没想到他竟在门中。如此凶恶残忍之人，门主万不可
万不可徇私啊！求门清理门户！你们确定凶手是素娥？自然是他。那日门主离开，素娥提出要去我广寒门缉拿妖怪的地方，我便带他前去。他在那里如同疯了一样，杀了妖怪，完全无法控制啊！就像传说中的邪修，浑身黑气四溢，可怕至极。若非师妹救我，弟子也亲眼所见，师姐确实被他所杀。请门主主持公道，请门主主持公道，清理门户。好，既然你们都确定凶手是素娥，那我绝不姑息。广寒门从今日起，全力缉拿罪人素娥，以命偿命。门主大义！谁？燕回，贤哥，燕回，燕回，你还好吗？听说你变成黑气之主，把他救回来了。幸好之前来了请求，有幽冥附着机缘，否则我和天耀可真的就穷途末路了。你没事就好。你看你又说，只要能救回天耀，做什么都值得。哎呀，既然都救回来了，那心情应该放轻松一点。只是没想到这闻名天下的玲珑，有朝一日还能以这般模样出现，妙哉妙哉！让我来摸摸。胖什么胖？会坏了怎么办？这是龙蛋，又不是鸡蛋，哪那么容易坏啊？你又知道了。我曾是七绝堂堂主，虽说现在化为坏了，但论这天下异闻，还有谁比我知道的更多呢？传说这龙蛋坚不可摧，金刚钻都钻不坏。不信你可以敲一敲，说不定他还在里面回应你呢。敲一下。怎么办？燕回，孵出来了，孵出来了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孵出来了，孵出来了！我说什么来着？是不是得敲敲？别说，你是不是不想活了？燕回，我们先出去了。你这燕回成为了黑气之主，到底是不一样，给我吓的，活该！你也不心疼我？哎呀，好了，这蛋壳既然已经破了，那天耀应该很快就出来了。你刚才是吓着燕回了，于情于理，我们都应该准备一个礼物，迎接天耀重归。确实该如此。还是夫人想得周到。油嘴滑舌。
天耀，天耀，这就孵出来了，这么快，有没有缺胳膊少腿的啊？情不自禁温柔，他一个人，时光走慢，点点天耀，情书。你天耀，天耀，你怎么了？没穿衣服不能下床。天耀。天耀，严先生，喝茶。昨日宴回带回天药，我晚上想了想，我若遇到这样的事情，定是毫无办法。就算所爱之人死在面前，也无能为力。我不想日后真的遇到这样的事情，无措又无助。之前，长兰在清修的时候，任我胡闹，惯我整日玩乐，无所事事。我那时认为他对我好极了，但现在才知道，有的人面上和善，对我万事附和，但都不是真心的为我好。我想请严先生在今后的日子里对我严加管教，助我学成齐家治国之道。孺子可教，孺子可教啊！世子殿下，你终于成长了。严先生，快喝茶。我喝。这个礼物呀，送给现在的天耀，一定万分合适。是，毕竟是你熬了一夜亲手做的。燕回呢，最重情义，看到你这么真诚，一定不会跟你计较的。那日啊，并非我莽撞，若不是我好意提醒他两句，让他敲了敲，那龙蛋啊，现在也没动静。走吧。朱莉，啊，不好了！怎么？发生什么了？燕回的院子里喷出火来了，好像烧起来了。啊！哎呀，走，先去看看。燕回，这发生了什么呀？这是天耀，冷静，冷静一点。着火了！怎么这是？是。天耀，我准备了一夜。天哪！天耀喝出来，怎么会天照的？闹成这样，你还不赶紧阻止他呀，哥哥！过来！我要是能喝止住，还会这样？我怎么觉得他是在盯着你喷火呀？你离我远点！你会不会说话？天耀，天耀，是我是燕回，你还记得吗？大国主，国主。你们放心吧，我只是让他暂时休息而已。龙主这样好像不太聪明的样子。你才不聪明，不许这样说龙主。哦。
它怎么直接长这么大了？准备的这些用不上了。这什么？我又不知道龙蛋里面孵出来的是小孩还是小龙，所以我准备了2套啊。但哪知道这么小的蛋竟能孵出8尺的壮汉。大国主，天耀他这是怎么回事？天耀刚从龙蛋之中重生，现在如同赤子。那怎么样才能帮他恢复神智？这我也不是很清楚，但若是你能带他回到人世间里面去多体验一下，他可能会成长得快一点。阿爹，龙主若是什么都不知道，为何只对燕回这样？他对你，可还有温情？不，他对我格外的有敌意，从醒来就开始用火喷我。黑气跟龙火都相生相克，有可能他现在还是把你当成敌人。没关系，他能活着就是最好的了，我会帮他恢复的。我这里还有一些定神咒，你可以贴在他身上，去控制他的行动，防止他再失控伤人。你先拿去吧。多谢大国主。天耀，你听我说啊，这个呢是我给你熬了很久很久的汤，你一定要好好喝。到时候我帮你把符咒撕了，你可不能吐火啊。你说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老夫如今听说龙主行为举止宛如稚童，若是如此，他的失礼之举就该力大喝止，不可溺爱纵容啊！你来做什么？燕回，他是你师父啊！就是他，害我与天耀至此，杀的就是他！你，龙主出生，你难道要当着他的面教他杀戮吗？云星台灭魂鞭之仇，我记下。等天耀好了之后，我定会有冤报冤，有仇报仇。我鞭打你，是为了救你。确实，若非把我逼至绝境，我也难觅生路。是我做错了。事到如今，你可以怪罪我，但现在玄妖两界皆受福音所害，唯你和天耀乃破局之期。我愿助你。不必。燕回啊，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啊！既然前辈真诚的道歉，你也该走出去散散心。天耀，他体内灵力尚未恢复，跑不远，定在青丘王宫之中，找到便可。这队这边，这队那边，都找仔细点啊！是。龙主和燕回这一路还真是坎坷，时时刻刻都是生死局，不是你找我，就是我找你。不过好在他们总有个人在坚持，一直不放弃。那是因为他们对彼此都有着超过常人的默契。我们也挺有默契的。我在说龙主他们呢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是说真的，我会对你好。我之前
都去跟毛比金学习过了。我对这个世界还有很多的无知，但我会努力。我想，让你成为我夫人后，会过得好，非常好。我还不是你夫人呢。你都答应我了。可是我们还没有办婚呀。等局势安稳了，我给你补一个全天下最盛大的婚礼。你的手握得太紧了。哎呀，都是我娘死了，还脸红什么？那现在你的脸不是比我更红吗？你最近这些时日太贪嘴了，我换都换不住。现在吃坏了吧？我没吃。你没吃你？我这腰身看着是宽了点儿，但这没什么。你在我心中就是最漂亮的。哎，你平时挺聪明的，你今天怎么这么笨呢？你不是吃坏？我是你这，我是。难道我当爹了？我当爹了！我当爹了！我当爹了！你干嘛？你小心点，放开我！我们还要出去找天耀呢。不找了，咱们这个更金贵。你放我下来！当爹了！放我下来！天耀，天耀，天耀，天耀！抱歉，认错人了。此人有些面熟。你是？哦，在下陆木生。素影所爱之人。陆木生。姑娘是？燕回，你可有看到天耀？并未看到。我原本是个云溪寻些祭奠的花，让姑娘认错人，非常抱歉。没事。你对云溪公主很是深情。我们夫妻20载，我本以为我会先她而去，可是没想到，我每天都会带些东西来这儿，遥寄相思，希望能够借鬼神之力，让她入我梦来，与我相见，哪怕只见一次。陆某余生不多，只怕难等一场梦中相见。我已练成幽冥赋，成了黑气之主。你若愿意，我或许可以延长你的寿命。不用劳烦姑娘了，对陆某而言，如此这般已是最好。如此，便不叨扰了。玲珑出生，对万物陌生。也许因为害怕他会躲起来，他应该会躲在自己觉得最安全的地方。他灵力不足，跑不远，最安全之地，莫不过王宫之中人最少之处。多谢。愿你们终得圆满。
至老无离别。天耀，天耀，哎，没事没事，我不会伤害你的，你别动。你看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你听我说啊，这下面啊，都是很深很深的悬崖，掉下去会很疼很疼。我们不往旁边走了，好不好？天耀，天耀，你不喜欢这个是不是？天耀，你看，没了。天耀，什么都没了。你不喜欢，我就收掉了，是不是？嗯。天耀，你脸上怎么受伤了呀？疼不疼？我给你擦药好不好？擦了药就不疼了。嗯。你闻，清香的，不难闻，而且啊，能让你的伤不疼。嗯。是不是啊？这个呢是药，那我现在给你擦，好不好？擦了你的伤就不疼了。来，这灼痛，果然，成为黑气之主的我，会因触碰它而灼伤。没事儿，我继续帮你擦药。我看不清，发染尽离丝，显清凉气。指缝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好了，是不是没那么疼了？你现在不喷我火啦，知道我好啦。你懂得自我保护，这很好。但是呢，不可以伤害无辜的人，心中要心存善意。以后呢，善意也会反过来保护你的。天耀，我说的话，你都听懂了吗？我说的话，你都听懂了吗？飞花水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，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过往，寻找你曾经。我会让你好起来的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人间繁华依旧。
天啊，我没事，我没事，我只是刚刚觉得有一点点痒。你想不想试试？快起来！快起来！快起来！你看，我没骗你吧？你今天心情看起来不错呀。要不我今天教你如何吸纳灵气，怎么样？那我先入你识海看看。没事儿，别怕。出生便有如此宽广的识海，怪不得你以前这么厉害。只要你学会修行之法，将识海充盈，指日可待。指日可待。你会说话？你会说话？我叫什么？我叫什么？你叫天耀。你叫天耀？不对，你叫天耀，我是燕回。不对，你叫天耀，我叫燕回。你燕回。对，天耀，没错，是我。大国主，大国主，天耀，他会说话了。哦，你看他学得多快啊！哎，那你有去探查他的识海吗？有，他的识海广阔无垠，我相信变回以前的天耀指日可待。指日可待。你看，他也是这么认为的。那就太好了。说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在外边就听到你们的笑声了。天耀，他快好了。好了？快好了。喜事啊，这个是。我也有喜事。阿爹，我把幻族女王拐到咱家了。好，你看，这是我和幻小烟找严先生写的婚书。婚书。我们青丘一直都没有这个礼仪的。并非青丘礼仪，我是看上次龙主大婚时如此对燕回，我觉得很不错。很不错。看来我的主礼已经长大了。既然你们两情相悦，阿爹当然不会反对，这个是好事。看来我们今天是双喜临门啊！实不相瞒，今天应该是三喜临门。啊？我要当爹了。我要当爹了。你看他学得多快啊！不是你要当爹了，是我要当爹了。你有了？
什么我有了？是贤哥，贤哥有了。对对对，贤哥有了，我要去看他。哎，那一起吧，三喜临门，这不得大办一场？哎，不如就在我与贤哥新开的望雨楼，如何？好，阿爹，那我们，赶紧去吧。走。这望雨楼说搬就搬，你们可真有本事啊！哇！等等我，你慢点。青丘局势已稳定，我们也不用再东躲西藏了，便在这儿安家了。你和贤哥也算是苦尽甘来了。燕姑娘此言差矣，与贤哥在一起的每一日，都很甜呢。齁死！谁死了？走。哇，这些花纹我从未见过。这些桌椅皆由永州能工巧匠所制。永州？永州是哪儿？好玩吗？永州乃在下故里，那里商贸汇集，很是热闹。可如今已被广寒门控制，犹如一座禁地。不能吃，要等大家一起。要用筷子。大家？筷子。吃。我的故乡曾经也很热闹，可如今……哎，你别难过，青丘也是你家。故乡。故乡是什么？故乡就是，无论你身在何处，都会牵挂的地方。铜锣村，龙谷，你应该回去看看的。回去看看。你和我一起？当然。回去的话，你会想起来什么吗？你们在聊什么呢？哎，我来。你如今是有身孕的人，怎么能提重物呀？哎，大家快坐。我这酒可是500年的珍藏，金贵着呢。再金贵也没你金贵啊。凤千树的嘴向来刻薄，唯独遇见你啊，嘴都变甜了。那是。来，我提一杯。大家一路走来，历经磨难，像今夜这样的欢聚之日，实在是难得。今有好酒，又有好友，又有三喜临门，不如我们许3个愿望，如何？好啊。世子殿下早就想好了。便与心爱之人白头偕老。好喝。愿我儿诞生之日，母子平安。燕回，最后一个愿望，你来许吧。愿我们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好一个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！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何诀？
何局？雪岭他仙逝之后，很久没有人跟我对弈，还对弈的如此酣畅淋漓了。其实你来找我，我也不太意外。但是你愿意跟我们妖族合作，却有点出乎我的意料。共同对抗福音，乃是我辈应尽之责。若玄门的人都有如此想法，那我们这2年玄妖2族也不会势成水火。说来，这个也算是你们陈心山之物。雪岭他当年打算以此法器纳入黑气，前去封印福音。只是没想到，他找机会钻进了压阵的青广真人身体里面。现在我已经把这个罗盘修复好，也是时候物归原主了。希望可以助陈心山一臂之力。多谢大国主。幸哉，幸哉呀！老夫幸哉呀！这玄妖2族啊，历时100年，再次携手联合抗敌，如此历史性的一幕，我要用名垂青史墨把它记录下来。严先生此举是否太过隆重些？严先生，向来如此。来吧，来。好，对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异父异母的亲兄弟。来，好，都在酒里了。好兄弟。这小子酒量倒是比以前长进了不少。哎，你刚孵出来，还是个龙宝宝，不可再饮酒了。放心吧，我这500年的陈酿不伤身的。况且，今朝有酒今朝醉，今晚就让他开心的喝吧。贤哥姐姐，你肚子里的宝宝，现在是不是跟我们一样高兴啊？是啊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他会说话吗？当然了，你想听吗？走，去我房间。好，走。哎，燕回，一起去。好，你少喝一点啊。哎呀，坐下。她们姐妹聊天，你凑什么热闹？就是，来，楼主，我敬你。喝酒。听见了吗？听见了，他的心脏在跳啊，咚咚咚咚。燕回，你要不要来听听？燕回，你快来听一下。怎么了？你受伤了？没什么。你自己说，还是我去查？你选。你们可知，龙虎与黑气相克？之前听大国主说过，难道这是？自从我修炼成了黑气之主，每触碰天药，都会被他的龙气灼伤。竟还有这样的事？那你们今后……没事，天药能够苏醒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以后的事以后再愁吧。对了，明日我打算带他离开青丘，回铜锣村。这才安稳了没几天，怎么这么快要走啊？铜锣村是我跟天耀相遇之地，在那儿他曾经立下了守护的誓言。我想带他回去，说不定能够帮他恢复神智。铜锣村在玄门地界，他们会接受你们吗？管他们接受与否，反正我不会任由他们宰割了。无论如何，万事小心啊！你放心，我知晓分寸。龙主，
你不知道燕回她真的太不容易了。之前幻小燕跟我说，她之前可喜欢你了，还跟你表白来着，你就捅了她2刀。捅2刀？不过啊，她最后还是原谅你。这次燕回她为了救你，可是从黑河底下爬上来的。黑河呀，多吓人啊！哎，你倒好，你自己从蛋里孵出来，啥都不记得了。燕回她可真是太惨了。对呀，以前你对她多好呀，散尽千金，只为博她一笑。是，看看你现在这个呆样，啊，还冲她喷火。要是以前的你看见现在你这样对她，你会打死你自己的，打死你自己！罚酒，罚酒，罚酒，罚酒！来，罚酒。我自己。今夜可真是畅快，没想到你还学会喝酒了呢。燕回，我怎样？以前啊，说来话长。你以前呢，可是一个满嘴谎言的小骗子。我骗子？那我伤了你吗？伤害过呀，还伤害了不止一次。那我坏人是吗？不是这个意思，你只不过是受伤了之后，再向世界挥拳而已。这一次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你，绝对不会再让你受伤了。所以你以后不用再那么战战兢兢了。铜锣村是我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。那个时候，你还叫阿福，我被绑了起来，扔进了柴房。你来给我送馒头，结果我还咬了你一口。绑？柴房？我为什么只给你送馒头？我为什么不给你解开绳子？不解开绳子怎么吃馒头？这些都不重要。总而言之，铜锣村依山傍水，炊烟袅袅，是一个很美好的地方。在那儿，我们也有很多算是很快乐的回忆吧。等你回到那儿，说不定你对过去的种种疑虑，你自己都能想起来。第一次见到燕回的地方，我一定很喜欢。凌霄，怎么了？他打过我，我不喜欢他。
你来做什么？我带了一点水果，可以在路上吃。不用了。我知晓你们要离开青丘，前往玄门地界。我与陈毅国主商议过，会一路保护你们。不必了。你们的安危，关乎玄妖两界。我能保护好自己和天耀。我能保护好自己和燕回。走。你是什么时候变成这样的？什么时候？从我救你之时，从你苏醒之时，也是我一无所有之时。阿姐，你不记得了吗？就是在这个地方，我用我所有的功法将你唤醒。而如今，你却这样对我。你伤了广寒门的人，他们就是一帮废物，一条贱命，跟牢里的妖怪有什么区别？你被福音控制了，我识海都被毁了，我再也没有修仙的可能。是他重新赐予了我力量，有什么不好？燕回没死，他回来了，他回来了。只有福音可以让我变得更强大，我才有杀死燕回的机会。我是为了杀掉燕回，我是为了给玄门除害。燕回跟妖龙，我会杀，但你跟福音，我也绝不会纵容。你要杀我，你要杀我。为什么？我好不容易恢复到了现在，谁也不能阻止我！从小你就比我强，人人都只能看到你，他们叫你素影真人。好不容易，我现在拥有了这至上的功法，你却还要剥夺我，阿姐，阿姐，阿姐。你是我唯一的亲人，我不能让这黑气毁掉你，你懂吗？阿姐，我宁愿
我便教你净明心法。净明心法。此法乃天地灵气基本之法，玄阳两族千百种法术，皆是由此演变。就好比你识字时的《三字经》。天耀，你乃玲珑之体，识海里宽广无垠，学起来一定很快。有形者生于无形，有形者生于无形，无能生有，有归于无。无能生有，有归于无。我应该没教错吧？然后呢？然后，境由心生，便感空无所空，空所无空。空所空，空所无空。怎么样？有没有感觉你的丹田微微发热，然后丝丝缕缕的灵气汇聚于识海之中啊？有了，可是这种咕噜咕噜的感觉。不是，这是你饿了。算了，今天的晨课就到这儿吧。是不是我没学好啊？谁说的呀？你这几天的进步都比我在陈星山10年的修行要快。陈星山，你可在陈星山待过？那你跟他，你们是什么关系？他曾经是我师父。但现在我们没有关系了。陈星山，师傅，鞭子，他就是抽你鞭子那个人。天耀，算了。燕回，你干嘛拦着我呀？算了，他抽你鞭子。天耀，你冷静一点。天耀，你别冲动。天耀，算了。他并不想与我们发生争执。是你说过的要有仇报仇，有冤报冤，你为何偏心于他？他并不是坏人。他打过我，他还抽过你鞭子，他就是一个坏人。即便如此，他也不是坏人。好坏是非，并不是这么简单就可以轻易定论的。你不要再为他说话了，你也不要再看着他离开的方向，你看着我好了。我们家天耀还会吃醋了呢。他呀，就只是我师父。师父，师父究竟是什么？师父，就是教你说话、识字、修习功法之人。那你现在也是我的师父？我是你夫人。夫人？那夫人和师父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师父是亲人，夫人是爱人。那你既是我师父，又是我夫人，
那你就是我又亲又爱的人。怎么了？天耀，以后这话，你出去，可不能跟别人说。不讲，除了你以外，没有谁是我又亲又爱的人。走吧。走。凌霄真人为送爱徒过河，特地挑选了如此一条少有玄妖两界巡逻之地呀，还要我等特地提前做好准备，真是爱徒心切呀！多谢了。哎，他们来了。你们来了，人到齐了，且渡河吧。多谢严先生准备的竹筏，只是3个人怕是有些拥挤。你还挑啊？不是，只是没必要。走吧。我送人倒是送成了，这真人呐，送途之路啊，看来是山一程，水一程，这到最后都没有送成啊！严先生，多言了。哪里？烟魂，快，走快些！你小心点，别摔着了。烟魂，你看，那儿，美，快！走。今天怎么如此开心啊？甩掉了不想见到的人，当然开心了。走。啊，没事。今天我们走这边吧。你的手受伤了？可能昨天路太滑，一不小心摔着了吧。走吧。昨天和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好好牵着你的。啊，那可能是昨天晚上烤鸡的时候烧伤的。没事的，天妖，我这么厉害，你看。哇，好厉害！你再不快点走的话，一会儿你讨厌的人要追上来了。啊，那我们走快些。铜锣村，就是我们最开始认识的地方。你那时住在这儿，做肖老太的孙儿。肖老太。再往前走，就能到肖家小院了。走吧。这地里的庄稼，为何比之前差了那么多？是被什么影响了吗？没事没事。你们是什么人？
来我们村做什么？你们都是什么人啊？那我这个就是。谁呀？原来是阿福媳妇儿哈福啊！哎呀，干什么呢？啊，什么眼神呢？一个个的啊！这是阿福哈福媳妇儿，放下，放下，放下。那个阿福啊，阿福媳妇，阿福，记得婶婶吗？婶婶，哎，别怕，叔叔呢？你看，哎，记得吗？叔叔，叔叔，婶婶，完。这又傻了，婶婶，您还在呢？你这孩子怎么说话的？我又没死。你看看这阿福啊，之前都已经好好的了，这路上折腾又变傻了，不应该呀。婶婶，你来，让开。老太太走后啊，你们也走了。这个院子啊，我是经常来打扫的。我就想着呀，哪一天你们能够回来呀，别荒废了，还能用。还有那几只鸡，我也帮你们养着呢，我可没拿哦。啊，那个，就是那个蛋，我怕坏了，我就吃了几个。对，没东西。这个菜呀，刚刚摘的。今天晚上我给你们做饭吃，给你们接风。多谢。对。哦，对了。既然你们已经回来了，就不要乱跑了。隔壁村子啊，不知道怎么了，最近变得爱打爱杀的，还经常来袭击我们村里的人，所以我们刚刚才会那个样子。爱打爱杀，这状况听起来与我当初被黑气侵入识海症状相似。看来我一会儿得去查探一下。阿福媳妇儿，那我们做饭去了，晚上过来吃饭啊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。那你们就自便啊！我们先走了。走。看什么看？怎么，想起来什么了吗？当我有个发现，这里没有鸡。我去给你抓一只，晚上烤给你吃，不会再让你烫到手了。好，起来。你看，这里是柴房。你把血蹭我身上干嘛？还不是你咬的。你以前我睡床，你睡地，就在这儿。有想起来吗？没事儿。对，还有这张床，我们成亲的时候就像这样。我以为你是蛇妖，跟你斗智斗勇，想要制服你。你笑什么呀？你之前为何会认为我是蛇妖啊？还有，你若要制服我，可你的手为何都不用力啊？我在跟你演戏，而且那是我们第一次达成合作，我们还一起合作干了大事儿。怎么样？有想起来什么吗？没事的，不着急，
慢慢想。你先在这儿一个人待会儿，我出去一下。我跟你一起去。没事儿，我就在铜锣村里，你呢，在家里好好想一想，说不定能想出来些什么。早点回来。好。我很快。是黑气的气息。猪，什么猪？啊，猪。齐云观掌门戚云真人，这假的吧？敢问？敢问？混蛋！啊！无耻！愚不可及！这位仙长，我没得罪过你吧？无耻！猪，阿茶。几十年前，我与几个同宗从三重山前往中原修行，不慎遇到了几个玄门弟子，是他救了我。他本就是立于仙山雾霭之上的人。你不会就是那位阿云姑娘吧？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阿茶呢？哎，罢了，你先跟我回去吧。猪，怎么这么凉？你的寒症还没好。猪，什么猪啊？山猪、野猪？硫火猪，刚刚还在的，去哪儿了？硫火猪。阿云姑娘，硫火猪应该就在附近，我带你去找。燕回。叶回呢？别弄坏我的门！你这般攻击没有章法，伤不了人的。猪，我帮你找回硫火猪，你不许再骂我了。出招时，呼吸吐纳不要停，下盘要稳。有形者生于无形，无能生有，有归于无。是教的比我好。是教的比你好。
吸纳气，事关基础功法，于你而言，更加标准，能学得更快。不用你教我，这些东西燕回以后会教我的。那个，我带了个人回来。他是谁？朱，七云真人。他可真是心大，挨着床边睡着了。有探出什么吗？他种的是双华树。双华树，只有陈星山掌门才会。七云真人20年前变仙宗难觅，彼时我尚未习得双华术。20余年，阿茶说他与七云相遇也是20年前，时间倒是对得上。此术应该是我师父施下的。青广真人，20年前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或许只有令七云真人清醒，我们才知晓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只可惜，我师父施的法，我解不开。他种的可是水系法术？是。水之术，我可以火驱之，我帮你救人。青广真人乃玄门大宗师，你刚出生不久，灵力缺乏很正常，不要气馁。如何才能快些恢复灵力？我可能……请你教我。好。
千年玲珑，天赋过人。天耀灵力恢复得快，先前下手没轻没重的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叶回，有件事情，或许我不该瞒你。什么事？10年前，我在洛川龙谷外将你带回陈星山。师父，此女心口有玲珑的护心灵。封印了他的护心灵之力。凌霄，若有朝一日护心灵封印有异动，立即将此女逐出山去。这便是师父最后一道使命。此后的10年，师父再也没睁开过眼睛。我心口的护心灵，竟然是青广真人封印的，赶我下山。也是青广真人的嘱托，可这是为什么？或许是因为福音想要毁了护心灵。玲珑与福音相克，天耀的千年内丹也在护心灵中，他定是想毁了。当初天耀取你护心灵，你心口的封印破裂，我随后赶来，追到了迷雾森林。阴差阳错，走进了福音殿。凌霄，师父，毁掉护心林。护心林，福音欲借护心林之力打破封印，毁掉它，世间将再无福音助力。答应我，答应我！此后我才知道，这一切都是福音的计谋。师父他早已经不在了，如今手可摘星尘上，只有福音。我被他利用了，险些酿成大错。陨星台上，灭魂变形，是我错了。前因后果，我知道了，但我恐怕还是无法原谅你。我并没有奢求你原谅我。药膏，一日2次。天耀，天耀，你怎么了？我不开心。为什么呀？我不知道。你给他送药膏，我不开心。我们家玲珑还会吃醋了呢。我也要。你要什么？药膏。
你哪里痛？我……好，下一次我们一起去送，好不好？不，我去。好，我们家天耀最乖了，不生气了，好不好？好啦，天耀，不生气了，好不好？天耀。不生气了，好不好？外面怎么了？怎么忽然？去村中看看。就是有人撞了，怎么回事？后面要知道。前因后果稍后再聊，救人要紧。怎么回事啊？他们昨天还慢慢的，今天怎么攻击起人来了？吓死我！是空中黑气引起的祸端，他们都被黑气感染了。阿茶也找到，快追下他们！我的黑气被吸收了。教官，小心！天耀，龙火可以克制黑气，先驱除空中黑气来源。竟然恢复得这么快！他们身上的黑气还在。我来以罗盘吸纳。黑气，不行，他们只是普通人，无法承受你的龙火。我们要驱除的是黑气，不能伤人。
吸取福音的黑气。你没事吧？我感觉好极了。你可以吸取福音的黑气，供自己驱使。我能够掌控它，收放自如。仙长，仙长，这焰回好像也是个妖怪，你快除掉他吧！是啊，仙长，他会着黑色的妖术，好生吓人！我求求你们了，放过我们吧！让我们走吧！除掉吧，太吓人了，我们不想跟他待在一起啊！他刚刚救了你们，我们不需要妖怪来救我们！不用解释。他如果是妖怪，我便是妖怪的师傅。整个陈心山亦是妖怪的同门，你们不要他的守护，那么从今往后，陈心山也不再守护你们。走。不要走啊！不要走，仙长！阿茶，燕回，来，起来。这些都是你们隔壁村的人，生了病已经被治好了，找个地方把他们安顿下来，等他们家里人来接吧。好。哎。天耀怎么样了？消耗过度，已经躺下睡了。今日他确实辛苦了，这几日积攒的灵力，想必都消耗干净了。正好，我有事要问你。你方才为何维护我？10年师徒情，不忍心，不舍得。之前在允星台，你抽我之时，我以为你在玄门大道与师徒之情里，忍心舍弃了我。我并没有舍弃你。8十一变，分9日，我想留你一命。你什么都想要。是啊，师门、苍生、情谊，你认为我该舍弃哪一样？背负这么多，你不累吗？你在陈心山的10载岁月，开心吗？燕回，你是不是不喜欢陈心山？不是，陈星山很好，比我在山下强多了。山上的星星很亮，衣服也穿着很暖和，饭菜也很香，
包子我一口气能吃8个。好好看着。你可以试着调集周遭灵力，再来一次。嗯。燕回，师兄。嘘。包子，对，来吃一个。还有，来喝水。来打我呀！打我呀！别打了！闪开！算了，别扯了！干嘛呢你们？犯了天了！子月，你怎么跟燕回说话呢？啊！燕回还有你，我一天不在你就惹是生非。他先使坏的。都看什么呀？啊！给我散了！师傅，你找我？最近开心吗？开心。没有惹是生非。没有。为师将要去闭关了，这段期间，你若有困惑，找大师兄，你知道他最疼你了。好。那师傅还像之前一样，闭关1个月就出来了吗？若无意外，便是如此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修行本为炼心，术法功力皆是外物，唯固守本心，方为修行根本。灵力法术，莫要强求。我没有强求，这不还是1颗星吗？这次试炼，我又是1颗星，1颗星，1颗星，1颗星。我明明就练得比他们还多，他们还嘲笑我，说我给您丢脸了。就因为1星，他们就嘲笑你？1星有什么关系？你没有给我丢脸，你自己有自己的强处。真的吗？是什么？在于真我。师傅，这是何意啊？开悟睹天，明月入怀。燕回，明白了吗？挺开心的。守护一个人尚且不易，要保护一个师门，肯定更难吧。纵使艰难，却也值得。燕回，燕回，是我。燕回呢？燕回心疼你，正给你准备吃的呢。你使用了大量的灵力，身体可有不适啊？并无异样。你昨日表现得很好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能使用你自己的剑了。你可是领悟到了什么？
我当时只知道要保护他。哪怕是没有了记忆，你心里依旧想要守护着他，这样很好。你昨日也在村人面前维护了他，倒像个师傅的样子。若非是要守护的太多，我自是想要保全他。你想要的很多，而我却只想要一个燕回。我会守护好他的。阿云，阿云，阿云，阿茶，阿云，我看看。我在后山遇见他，便把他带了回来。燕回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之前的事你都不记得了？之前。哦，之前你们走了之后，我就带着阿云住进了龙骨封印的山洞里边，靠着流火珠和龙主残留的龙气庇佑，阿云的寒症已经好很多了。那你又怎么会被黑气控制？黑气？那是什么东西？看来被黑气控制后，他就失去了意识。燕回，龙主也来了。此人是谁？为何看起来有些憨傻？他是阿茶，是我们在铜锣村的旧相识。龙主，燕回，龙主这是怎么了？他怎么看起来有些憨傻？他被人害了。什么？是谁敢害我的恩人？福音。福音？没有听说过呀。先解开七云的双华术吧。你是谁？陈星山凌霄。你有办法救阿云吗？天耀功法已成，可解双华术。你说阿云中的是双华术，那不是你们陈星山的法术吗？等等，这其中的误会，恐怕只有等天耀救醒七云真人才能得知了。龙主，当真能够治好阿云吗？以火驱寒是最好的治疗方式，你理当知晓。那他会痛吗？我不知道。比起疼痛，七云真人恐怕更怕一辈子痴傻下去吧。那好吧。你方才说龙骨山洞还残留龙气，天耀刚刚恢复功法，不如去那里施法更为稳妥。慢点。你消失的这段日子都去哪儿了？前些日子，我不小心将七云的衣衫弄破了一个小口，于是我就想着去买一些布匹和针线，我就去了村外。你还是这么细心。到了铜锣村外之后，我发现空气当中闷闷的，四周也是阴沉沉的，没有看到有卖布匹的地方，我就想，哎，七云，所以我就打算回来，可是，一转头，眼前一黑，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等我再醒过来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你们了，我还以为我是被歹人抓去，要当做妖仆去贩卖呢。
怎么了？这里确实有我龙气，在此施法吧。别怕，别怕，别怕。这是福音的死咒！咒术反噬，不可再解了，快住手！来不及了！阿云，阿云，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会被咒术反噬啊？双花术本是封印福音的死咒，现在解开双花术，便是触发福音死咒，这是破咒即死的局面。凌霄，气运真人，您清醒了。我等这一刻已经很久了。你一定要解除五行封印，救出玲珑。阿云，阿云，阿云。这些日子，谢谢你。阿云，阿云，阿云，你醒醒！阿云，阿云，阿云！等等，福音死咒也是黑气。阿茶，让开！你让开！无德气是黑气。阿茶，燕回现在跟福音同为黑气之主，他或许用他的办法可以解开福音死咒，救下气运。快！阿云真的没事了吗？他应该是没事了。我可能是这段时间吸食太多黑气了，怎么了？有点累，我先睡了。燕怀，
既然担心，何不进去看看？你醒了。这回多亏了燕回姑娘，只是不知她为何可以吸收符阴之法。她修炼了符阴的功法，如今连黑气都认她为主了。竟有如此机缘。真人之前所言，救出玲珑，这件事情从何说起？这前因后果到底如何？15年前，我为查询邪修的下落，跟随飘散的黑气来到迷雾森林，误入符阴石海。我在符阴石海中看到了正与之缠斗的青广，我欲助青广一臂之力，便也与符阴交手。多谢齐云观主，你能来此，真是苍生之幸。青广真人，这是何处？你缘何在此？来不及与你戏言了。符阴以我之身，蛊惑素影屠龙，幸得玲珑赤焰重创符阴，我才得以在他识海苏醒。你的剑阵困不住他的，你若能从此出去，立刻召集众玄门，打破素影封印，寻回玲珑，共御符阴。找死！双化金光，凝息之气。走，找回玲珑。臭老头，你挡不住吗？老夫用性命也要封印你！双华之术虽然延缓了我身上的死咒，却也让我变得痴傻。我便留有最后一丝意念，待再见玄门宗师之时，便会寻机将真相告知。原来，师父那时候已经仙逝了，让我放燕回下山，是为了让玲珑有机会寻到护心灵。我行差踏错，但幸好这件事燕回他做到了。那你符阴这该死的东西，这黑气怎么这么难吸收啊？快，先喝口水，等等会。魏一琴，晴儿，感觉如何？青云之人，你好了呀？燕回姑娘，这是怎么了？没事没事，吃坏肚子了。你吸食了太多符阴的黑气，会影响身体。我可入你识海，探查一番。看看也好。这黑气竟然可以如此平静。无言柱吗？说话。他怎么样了？你并无不妥，但是你识海之中静谧如云，我见到之后心神皆震，自叹弗如。
我识海之中，不就是有一些静静流淌的云云雾雾吗？难道还有什么了不得的景象？黑气乃是人心中恶念积成的智力之气，凡感染上者，无不癫狂。我心中尚有一缕，仍靠我竭力控制，而你却令无边无垠的黑气在识海之中，静如云烟，实在难得。我的烟灰自然是厉害的。凌霄真人，你识海之中也有黑气？天辉，你今日不……没事没事，你既然说我的识海尚且静谧，想必只是一时吸了太多符印黑气，多这一点不多，我缓缓就好了。七云真人，您在山洞中说救出玲珑，此话怎讲？玲珑乃符印天敌，当年符印占据了清广真人的身体，联合素影屠龙，就是为了消灭他在这世间唯一的天敌。当时你说伤你的另外一个人，原来是符印，又是他。符印。天耀，你想起来了？莫管我，有龙已重伤，快后林取丹。他想要我的内丹，我将丹灵合一，而后我用龙火伤了他，他没有得手。原来如此。师父消失的那段时间，是被符印彻底的掌控了。因为玲珑之火，他暂时恢复了清醒，才将自己封印于守可斋星辰。10年前，机缘巧合，我将你带回晨星山。师父见你，便知你心有护心灵。封印你护心灵之力，是为了让你好好活下去。而后让我在守可斋星辰有任何异动前赶你下山，是为了天下大义。他是为了让天耀找到我，取回护心灵，对抗符印。可护心灵已经被我炼化了。炼化？这可如何是好？符印真正惧怕的，不是护心灵，而是玲珑。玲珑尚在，还有希望。当务之急，还是让玲珑找回自己的力量。你的身体可有找齐？还有一颗龙心。你又想起来了？龙心，龙心在广寒门的冰原上。这一趟没有白来，陈毅说的办法真的有用，你真的想起了以前的事。既然我们知道龙心所在，那寻机取回便可。寻回龙心，可需我相助？如今我已成为黑气之主，天耀的功法也有进步，想必不难。符印还在守可斋星辰上，需要有人时刻镇守结界。确实，凌霄真人，守可斋星辰不可无人镇守。可是如今我功法尽失，明日一早我就回齐云观，借此掌门之身，召集8方仙友，共商抵御符印之事。此意甚好。天耀，可否借你玲珑火种一用？火种？我可以玲珑之火加固封印，遏制符印。可以吗？他之前教过我，所以从来铜锣村开始，你便开始计划之后的事了。我要的总是太多。
多谢。是。是你的话，守住手可摘星辰的结界，一定没问题。我虽然无法彻底消灭福音，但我足以牵制它，为你们争取更多的时间。我知道，但是你不用，什么事都是一个人。他并非一人，天下有志者，皆可攻于强敌。好，待时机成熟，我们齐聚晨星山，一举消灭福音。出来吧。阿茶，我知道，你现在已经是七元真人了。我会把一切都忘了的。过去在铜锣村的那段日子，你或许已经不想再记得了，而我也会把那段时间深藏在我的心底。这一生一世，我永远都不会再提起。只是我求求你。我求求你，你能不能不要不辞而别？我没有不辞而别。你睡得很熟，我是留了书信的。书信不算。其实你不必忘记，因为对于我来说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些回忆都很难能可贵。不过阿茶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必须要回齐云观了。过去已经麻烦你许多，前路更是危险，所以我不能。你能？不是，我就是想跟你在一起。我就想待在你身边，我可以做你的妖婆，哎，不做妖婆也没关系。我知道。你看不上我这样的妖怪，那就让我护送你回齐云观吧。自从上次在黑河边界遇到你，我一路护送你到铜锣村，眼下已是最后一程，我怎能不送？正因为是最后一程，所以前路更是凶险。阿茶，听我说，我希望你好好的。我只有跟你在一起，我在你的身边，我才会好好的呀。其实，我本来想等福音之事了结之后再来寻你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一起吧。过去与未来，永不分开。阿云，阿云，等等我，来，包袱到。哎，你累不累？来，我背你吧。啊，哎呀，不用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在前面啊有一家包子铺，那个包子可好吃了，我一次能吃10个呢。是。
之前回陈星山，惹大师兄生气了。您这次回去，替我向大师兄带一声歉意，可好？歉意就不带了，等你自己回去，他一定会教训你。嗯。天耀，我走了之后，每日功课不可落下。你的识海星元已经被点亮，更加需要勤奋修炼，巩固修为才是。嗯，你确实教得不错，是个好师傅。保重。小时候，在我心里，这背影是全天下最宽厚的背影。只要有他在，什么危险都会消失。可现如今我才发现，这背影与常人并无区别，反而因为承担了太多，显得更为孤寂。他方才似乎一直在等你，唤他声师傅。先前闹得要死要活，才这么点时间，还是有些别扭。等我下次见面，这声师傅一定唤与他听。我们也要离开了，走之前，去看看奶奶吧。奶奶？奶奶，我带阿福来看您了。天耀，向奶奶问好。奶奶，是我，阿福。天耀，阿福，阿福以后不孤单了。我们第一次喝酒，也是在这个地方。那时候，你还在为肖老太太病逝伤痛不已。后来借着酒意，你告诉了我，你被素影肢解一事。我那个时候虽然不喜欢你，但听了你的遭遇，还是很同情你。我问你，你都被肢解成了这么多块，
你怎么还活着呀？你说，为了遇见你，为了遇见你，这你也想起来了？你还想起其他以前的回忆了吗？若非去不出你的护心灵，我根本就用不上你。你脸色怎么这么白啊？你哪儿不舒服啊？若能找回龙心，我会回想起更多的记忆。这是自然。可是，想起从前的记忆，真的好吗？你不想找回以前的记忆吗？为何？曾经的我，屡次伤害你，还一再欺骗你。你真诚对我，而我却只有仇恨，一心只想着利用你，甚至，我还对你动过杀心。你说的这些，我都知道。你都知道？你既知道，为何还留我在你身边？因为我喜欢你。为什么？你不怨我吗？也怨过，那个时候可怨了，巴不得把你甩掉，可就是甩不掉。但是后来知道了缘由，我便不怨了。什么缘由？对一个人的恨意吧。这不对，从前的我因为对别人的恨意而不惜伤害你，如此卑鄙的记忆，我不愿想起来。不是这个意思。燕怀，我不想回到从前那个充满仇恨的自己。天耀，我说的不是这个意思。在铜锣村的时候，萧老太疼惜你，你便把萧老太当自己的奶奶一般照顾。你还答应了她，要守护铜锣村100年的安宁。你做到了。后来，我们去到了永州城，为了解救被困的妖怪，你不顾自己的危险，也要用残破之躯对抗素影。还有我们在龙谷，素影拿小精灵的命，逼你掏出我心口的护心灵，你便在我的识海中施下了换命咒，以命救我。你从未想过伤害任何人，
细数相识烟雨无尽，绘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。是我。是你，天瑶。恨意并没有改变真正的你。你这儿依旧拥有赤诚之心。也许你不记得以前的你了，但我还记得。你曾经经历过痛苦、难过的日子，能让你在绝望中坚持下去的，便是这恨与不甘。我曾亲眼看见你从他人未涉足过的深渊里走出，也正是这深渊将你历练出了他人未曾拥有的坚韧。天耀，我们都需要你。纵使这颗心曾有过怨恨，若能保护你，我愿做回那个完整的自己。奶奶，承蒙您的庇佑，阿福想起了更多的事。奶奶，等一切变好时，我们再来您这喝酒。但愿这玲珑之火能压制住符印。龙火，怎么了，尊者？难不成燕回成为新一任的黑气之主，给您造成了很大的困扰吗？也是啊，只要想着这世上再也没有属于我的黑气，要是我也愁啊。燕回不过是刚偷学了我的术法，便给了你冷嘲热讽我的勇气。这不是在替您担忧吗，尊者？担忧。他还不配与我争。是，他怎么配跟你争呢？他拥有什么？不过是外面的大千世界而已。但尊者您拥有的，那可是一整个连你自己都踏不出去的识海啊！
场，说。傀儡术，原来这段时间你借用我的真身，跟你的元神相融，你是想借我之势逃出这牢笼？我说过，你可是我的影子啊！去吧，该动素影这枚棋子了。7日一到，我该送你了。真人为亲妹7日守灵，可守住了道心清明。真人何必动怒？我这一生寡姬清源，唯余素娥一个亲人。我修制高仙法，就是为了护亲人无恙。而你福音，你居然敢对他动手！真人莫怒，我今日来此乃是告诉你一个消息。我在青丘给你准备了一个礼。莫舍，福音特来告诉我此事，定有图谋。素隐真人，我知晓你怀疑我，可是我也知晓，无论如何你定会前去一趟。我可知你，这就是阳谋。今日是阿姐生辰，我们来看看她。阿姐，我带了你最爱吃的梨花酥，你多吃点。云溪姐姐，我叫幻小烟。虽然我们没有见过，但我时常听竹离提起你们小时候的事情。阿姐，这便是我心爱之人。您曾同我说过，心悦一人，便会满心满眼都是他。以前我不懂，现在我懂了。你去。今日是云溪姐姐的生辰，不许说这样的丧气话。哦，对对对，不说这些。你以前不是最喜欢看画本吗？我给你带了最新的，
这就念给你听。从前啊，有一个心狠手辣的王，为了扳倒对手，下了一盘大棋，派出了自己手下的死士来刺杀自己。可是这个王后来却爱上了这个来刺杀自己的死士。他派人杀他自己？看来你把他照顾得很好哦。拜见大国主。怎么样，在这里住的习惯吗？这里是云溪的故乡。他曾经说，他以前特别贪玩，根本没有时间来打理庭院。他说，如果回到青丘，他一定要在这里种上花花草草。如今，我可以帮他打理了。想到他在这里笑，在这里闹，我便不想离开这里了。如今能够回到青丘，为自己心爱的人守灵，已经是偷来的时光。我本不是长寿之人，还只求死后能够与云溪葬于一处。小心！素影，跟我走。千秋国主，你识海已毁，强行使用灵力，便是自取灭亡。阿爹，大国主，不可再使用灵力了。我随他去，不行！你对云溪真心真意，我绝不会让你犯险。阿爹，我和你共进退。青丘更需要你。走！青丘国主，我无意取你性命，可你若横加阻拦，莫怪我。云溪，雪里，保护好我们的孩子。元神剑，你耗尽元神，将会灰飞烟灭。不过伤我分毫，值吗？你为了曾经所爱，不惜摧毁一切，如此偏执，才是不值。我以此剑为重，素影再无法夺走我孩子的性命。我来见你，你应该不会怪我吧？阿爹！朱离，为什么不是你？为什么？我自知欠青丘九尾一族太多，即便死也不能偿还。正如国主所说，我或许可以牵制素影，我愿用这条命来对抗素影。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了，他都快要追过来了。你们先到我的戒指里啊！幻妖，我还以为幻妖早已经消失了，遇见你也算是上天助我。素影，朱离，
你若要杀他，便先杀了我。你又想寻短见吗？不要用伤害自己的方式来伤害我。你跟他必须随我回广寒门。大国主仙云，请求明月，再无冤死。陈夜深死，陆母生，竹离，唤小烟，下落不明。陆木生体弱，苏影定是带他回了广寒门。可他为何要召唤小烟？这一问，只能去问他了。新仇旧恨，刚好一并与他算清。木生，你的命脉已经越来越弱了，我必须要救你。幻妖一族有能吸附人记忆的能力，我用它将你的记忆炼成一颗灵珠，埋到仙土里，这样就可以重塑你的肉身，你就可以生生世世的活着，死亡也无法将你从我身边夺走。你这个疯子！我不稀罕活着，也不需要你来救我。其实你并没有那么无情对我。如果不是你留下我给你的续命镯，我根本不会醒过来。是你救了我。素影杀了我阿爹，还拐走了幻小燕，我要和他拼了！别拦住我！知道你恨他至极，但现在也不是着急拼命的时候，救出幻小燕要紧。那素影，兵分两路，素影由我们对付。我与燕回阳宫广寒门，先引素影注意，诱他前来。我们只要坚持一炷香的时间，你就有机会救出幻小燕。耀辉，龙主，你们千万要小心！现在的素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疯子。
我虽已无至亲之人在世，但我只要拥有这份记忆，我就能永远拥有你。来得正好。可是动静闹得还不够大。那就闹的他不得不来。听你的。血为劲，神为引，3000利器，听我令。以我龙心换8方焰火。天耀，怎么了？龙心，是龙心的气息。不知死活！20年，终是再见此阵法。这是素影封印你的阵法。映辉，此阵法对我有压制之效。怕吗？从未怕过。世子殿下，幻想燕姑娘可还好？她失去了灵力，还在昏迷。你既然醒了，与我们一起。你要去哪儿？龙心在他脚下。我去阵眼拔出剑，你趁机照出赤焰龙牙，然后便可削平他广河门，取回龙心。你复活妖龙，你害素娥误入邪道，你又修炼符印之术，背叛玄门。这些罪名够你死10000次。我的生死还轮不到你来评判。很想杀我是吗？20年前你做不到，如今依然。你就这么恨我？如果捏碎这颗灵珠，你便永远都无法再左右我。曾经有一个人，他救了我的性命。
曾经有一个人，他跟我一起并肩出没。悔恨到多爱，等不见花重。曾经有一个人，他说他爱我，他说他会在我身边一直保护我。你都忘了？我都记得，曾经的那个人已经死了。姐姐，你要去哪儿？去捉其他妖邪。我也想学捉妖。姐姐，一路上一定很危险，很辛苦吧？让我陪你一起去吧。苏颖，是你。我如今总算学好本事了。当将军了？我答应过你。什么？我在心里答应过你，我要一直站在你身边，保护你。从遇见过你便好了。你是不忘。我信了，原来你记起来了，你早就……天要烧了。找了你那么多年，我不要你就这样一个人把我扔在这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他只是不爱了。不爱？天耀，你还要报仇吗？活着才是对他最大的惩罚。你们想要龙心，我给你们。他现在与我已然无用，你可以用它去对付符印。天耀，
但你是玲珑之身，你势必会伤害黑气之主。杨辉，天佑，我要你跟我一样，永远无法与所爱圆满。命运对我如此，对你也不会仁慈。杨辉，若我此生从未遇见过你，便好了。陆将军，陆某一介书生，拿不起这把宝剑。你会这样想，全是因为你忘了。我还是失败了，是吗？你没有想起来。你终究是摆脱了命运。我说过，你会变成我的人，而这世界终究会变成我想要的模样。杨辉，天耀，是我，盟主，你恢复了，都记起来了。龙心归位，你终于找回了完整的自己。龙心是素隐摁入体内的，而后燕会化作黑气消失。走！
边缘黑烟飘散了。龙与黑气相克，取回龙心，我身体完整，力量增强。或许伤害到了燕回，那他黑气趋利避害，定会将他送到一个他认为力量更强的地方。力量更强的地方？福音石海。你还好吗？还好吗？你还好吗？怎么受伤了？阿姐，我是谁啊？为什么我没有阿爹阿娘？为什么他们都怕我？你是这混沌孕育出来的孩子，他们不了解你才会这样，不用怕。那你会怕我吗？你好好修行，不伤人，不行恶，我怎会怕你？你看，我今天出门时捡到了这条小狗，它和你一样，都还是小孩子，你们以后相互照顾着长大，好不好？嗯。我去给你弄点吃的，你乖乖等我。好。只有我可以得到他的注视。小狗呢？我方才睡了一会儿，醒来小狗就不见了。那我去找找看。哎，阿姐，别找了，肯定是他自己想走的。以后我跟着你就好了。阿姐，我的病什么时候才能好啊？快了。嗯。陈星山之人，何故犯我青丘？我为救人而来，不欲与青丘冲突。待我寻到救人之法，我自会离去。你想救人，我帮你救；你想修补两界的裂痕，我来帮助你。余生漫漫，你愿意吗？阿姐，你不要怪我。你怎可如此伤人？是你先抛下我的，你在研究我的功法。我知道，你和他
他们都一样，都想害我。没事吧？你喜欢他，你喜欢青丘，你不可以，你只能在我身边。他的黑气感染了不少人，这一切都是我的过错。黑气乃世间极物之源，唯有驱除，世间方可安宁。如今尚未可解，唯愿后继有人。世人只会欺我、伤我、害我、背叛我，只有自己才可以保护自己。我要这世间都臣服于我，听我号令，唯我独尊。千年玲珑，若能取其内丹助我练功，从此以后，世上玄妖再无可伤我。这影妖天赋异禀，能将影子变为实体。或许，我能用它来缝补我这被龙气灼伤的身体。影族族长优胜劣汰，能者居之。影族出此神童，本座不知是该为影城长老欢喜，还是堪忧呢。白晓生就是神氏预言里的恶童，他今日能欺凌同伴，明日必将能屠尽影村。唯有献祭尊者，影族才能避免灾祸。母亲，母亲，你怎么了？阿姐，数个百年，你唤我前来，是愿意留在我身边吗？骗我！你骗我！雪莲！控制我。能掌控如此身体，我可成就未完之大事。首当其冲，
便是要杀掉那条能伤我的龙。此战非常重要，一定要将所有妖怪全部拿下。是。还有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们每个人都给我打起精神！不可！将军，陆将军，将军，快去请素影真人！快去请素影真人！快去啊！清广真人突然到访，有何要事呢？听闻素影真人遍寻天下，只为帮陆公子找一味灵药。可这灵药不论再厉害，也救不了普通人的性命。真人可有解救之道？龙鳞铠甲万物不伤，连时间也可抵御。你是说洛川龙谷的千年妖龙？妖龙力量强大，却性如稚子，可以感情诱之，获取他的信任。然后借大婚之际，他毫无防备之时，一举铲除妖龙。我要用你的龙鳞这一身铠甲去护我真正的爱人。我自会暗中协助于你。莫管我，妖龙已重伤，快剖鳞取胆！清广老头，你休要坏我大事！你我之身祸乱世间，今日幸得龙火点醒，我便要将你重新封印。师父，凌霄，时刻关注蜀客摘星辰封印情况，每年今日记得来此，诸为师加持封印。是。这一切都是你造成的，所有人的悲剧都源于你。你该庆幸，你的悲剧将在此终结。你修习我的功法，练成黑气之身，外间之人只会趋你怕你，不如归顺于我。你做梦！既然已经知道了宴会的下落，龙主为何还愁眉不展？自然是愁如何去救他呀。福音石海入口向来藏得隐蔽，此间迷雾森林那个入口亦早已消失，如今进入福音石海便是个难题。那怎么办？咱们总不能坐以待毙吧？手可摘星辰直通福音石海，可凌霄真人能同意你打开手可摘星辰的封印吗？万一福音趁乱逃出，那麻烦就更大了。
只要保证重创福音，凌霄不会不助。您天生与黑气相克，若只是对付福音一人倒还好，可如今燕回和福音同处一处，万一误伤到他，影妖的身体能够阻隔世间万物，他为了避免被外物所伤，利用了我的真身，制作了一件黑银斗篷。那你来找我们，他要害你，岂不是很容易？他对我另有图谋，要是我真的身亡的话，他也不会好过的。你可知白晓生在何处？先前燕回打听过他的下落，他在迷雾森林。楼主，修复深根，收集晦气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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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修复深根，收集晦气。黑气并非不可控制，你牺牲偏差，误入歧途，反倒还把罪怪罪到黑气身上，真是可笑。黑气源自人的贪嗔痴念，是人想要割舍却无法割舍的恶意。你入此道，却与我为敌，还妄图想将这恶压制，这才可笑。待我今日将你的黑气全部剥夺，你便会知道。这世间没有偏差和歧途，只有胜者永生。黑气竟然被他全部吸收了。我的元神，白晓生，你个废物！福音融合了白晓生的真身，若想伤他，必须要先拿下他的黑影袍。天耀，快起来！燕回被和福音施害，我需要你相助。我怎么帮你？玲珑之体天克黑气，我若贸然前往福音施害，恐会令同为黑气之主的燕回受伤。你曾言，福音曾用你之真身，制成了一件阻隔世间万物的黑影袍。你的意思是要我从福音身上把黑影袍摘下来，放到燕回身上？不错。一旦燕回穿上黑影袍，我便进入福音尸海，将他一举烧毁。此计虽险，但可一试。事不宜迟，我们需速赶往守可摘星辰。为什么？迷雾森林的入口早已被毁，如今守可摘星辰是唯一前往的办法。有我在，需要这么复杂吗？这是升级版的影学，我被幽禁这段时间可不是一无所获。等我行好。你我同源，你是伤不了我的。白晓生的真身，我今日也要全部收回。不过一缕影毛，也是奈何不了我的。此处乃我识海，你只不过是
一部分，受死吧！你来的正好，给你。原本以为拿回我的真身需要一场恶战呢，没想到你俩还挺信文熙啊。虽说只拿到了引炮的一小部分，但庇护你足够了。白晓生，你胆敢背叛我义父他！若不是因为他，我早就自毁真身，与你同归于尽了。对了，今日还给你带了个老朋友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与你重逢。喂，现在恐怕还不是谈情说爱的时候。你速与白晓生离开，这里交给我。天佑，叶慧。这里有个引轩，我带你出去。你居然可以带人？不仅如此，我可以带你到任何地方。我有个计划，我们先走。你我竟是被命运捉弄之人，为何不与我一起颠覆了这世间？我如今有影袍护体，你的龙火奈何不了我的。天佑，就是现在！天佑，叶慧，但是还有他了，快走！这是龙气，难道玲珑已经掌权了身体，击败了傅音？天佑，我们竟然成功了！怎么了？叶慧，终于能再次触碰到你，太好了！爱一个人，时光走慢，点滴都是情书。天佑，我好像听到了你的心跳。他怎么越跳越快了？龙星归位后，你可有什么不适吗？并无不适。那天在广寒门，素英主动将龙星归还，他定是想让我们
像他有陆木生一样求而不得。耀辉，相信我，虽然你我相克，但我们定不会同他们那般。只要了。也不知道你们这出其不意去抢人家斗篷这个计划，多亏了谁呀？多谢你相助。哼，那不是因为燕回的面子我才帮你的吗？能打败福音，多亏了你。燕回啊，我也得谢谢你，谢谢你帮我找回了真身。可惜被撕成了这样。没事，这些啊都是我跟福音战斗的痕迹，这一半我就收下了。另外这一半，你一定要好好穿在身上，尤其是在这个男人身边的时候，你可千万不要脱下来哦。开玩笑的，你们这一路走来，不也得多亏了我帮你们做媒，帮你们牵线吗？现在的我，是真心实意的祝福你们俩。好了，月老累了，蹭你们的影子回去啊。怎么还没消息啊？龙主和燕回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我就说一起去。世子殿下，你可是青丘的唯一血脉，不可贸然涉险呐。龙主也是世间唯一，就可涉险？你，燕先生，别生气，世子殿下也是担心龙主。我又如何不担心龙主呢？可这福音善用黑气掌控人心呐，若是贸然行事，反倒坏事啊！以天耀和燕回如今的实力，对战福音啊，并非会吃亏，所以还请世子殿下稍安勿躁。我不想再失去任何人了。一个都不会少。燕回，是龙主和燕回。燕回回来了。燕回，燕回，你回来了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还好天耀及时赶到。抱一下就好了，赶紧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！哎呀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！现在肚子重要。你消失的时候，龙主可着急了，睡梦中都在喊你的名字。是吗？我们也是很担心你的。没事了，福音的识海已经被摧毁，大家不用担心了。哎，小生呢？他已取回真身，正在融合。我们已将他送回房间休息。恭贺龙主召齐龙身。臣意之事，抱歉，未能及时赶到。所幸这福音之事已了，圆了国主与国主夫人之梦啊！还请严先生允许我们补行祭拜之礼。请登。到。
升天了。这些恩怨，真的就这么结束了吗？为何这么问？可能是之前经历了太多，一直神经紧绷着，突然这么放松下来，有一些不适应。如今恩怨已经结束，往后的日子，无论你想去哪里，过哪种生活，我都会陪着你的。我自由了。师傅，我见守葛斋星辰的云翳皆散，想必是师傅已把符音成功封印。是玲珑，他已找回身体，已将符音识海的黑气焚尽。这可是天大的好消息啊，师傅！你们2人速前往齐云观，将此事告诉齐云真人，也让他安心点。是。燕回，你果然做到了。可以吗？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我有好东西要给你。这个是我用冷泉冰镇的果酒，你快尝尝。如何？好喝。你可算是笑了。自从大国主仙云，你就再也没笑过了。阿娘走得早，阿姐客死他乡，如今阿爹也去了，我们这一大家子，现在只剩下我这一个。你不是一个人，你还有我呢。是，我还有你，但是终究不算圆满。你的心情我是能理解的。虽然龙主战胜了符音，但是那些死去的族亲们，终是离我们而去了。来，喝。
动了，这可真大。哎，你轻点儿，你别吓着他。好，小声一点，小声一点。你猜，这是个男孩还是女孩啊？我希望是个女孩，像你。可我听别人说，女孩都长得像爹呀。但我瞧你长得也不像陈毅国主啊。其实陈毅国主，并非我的生父，我只是他从战场上捡回来的义女而已。抱歉啊，抱歉，又惹你伤心了。没事，我只是在想，我是长得像我爹，还是像我娘呢？能生出娘子这般美人，想来岳父岳母都非俗人。我其实从来都没有见过他们。这些年，我往返于玄瑶两界，也曾暗自打探过他们的下落，但都丝毫没有消息。看来，他们应该是已经不在这个世界上。昨日之日不可留，娘子，不要太过伤怀。为了我们的孩儿，应该多多展颜才是。天耀，天耀，燕辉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你不记得这儿都发生了什么事吗？不记得了。不记得了，没关系，那我讲给你听。你看啊，这张床可非同寻常，当时你就在这张床上破壳而出，那可是非常有纪念意义的。哎，还有这个被子，也非同一般。你破壳而出的那天，就是拿这个被子捂住了你的。我记起来了。真的？我从未忘记。那你方才为何说你不记得？龙蛋破壳那日，毫无遮掩，实在失礼，不堪回首。我们都经历了这么多，还成了2次亲，什么需要遮掩的呀？我觉得还是挺有必要遮掩一下的。你从哪儿冒出来的呀？我真身在你身上，你们说过的话，你们做过的事，我都知道。那你都听到了些什么？我什么都听到了。小能手，小能手啊！那我走了，你俩自己看着办。跟你们讲啊，现在你们2人幸福的生活在一起了，你们倒是无所谓，但是也心疼我吧？说吧，咱最近什么安排？过几天是龙骨精灵的忌日，我和天耀打算回一趟龙骨。那可不行，你俩千万不能一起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俩现在能够相见，已经是我尽力在维持了。龙骨的龙气更盛，万一到时候去了，增加你们相斥的力量，那要了你的命怎么办？罢了，本来我也想回陈星山一趟，福音之事还需要和师父交代一下。也好。你看看你们俩，经历过这么多，却还是留下这么多遗憾。有形者，生于无形；无能生有，有归于无。有形者，生于无形。掌门，拜见掌门。丹田入息，吐纳均匀，莫要偷懒。
是。掌门今日出关了。我欲下山几天，自陈子月不在，这几天陈心山就由你打理吧。弟子领命。继续行早课吧。是。福音识海，莫不是有变？已将福音烧毁，这些黑气又从何而来？这些为何未被炉火分解？凌霄。福音，你师父耗尽所有，堪堪封住一个我。可如今有千千万万个我，你凭什么敢与我为敌？修行100年不易，不如同宿影一般，归入我道。道心自持，你心中竟早已无私欲。缘起缘灭之间，多是遗憾之事。若能窥见己心，便能获得大宗师之力。机缘到时，你自会明白。为精为一，允直觉中，此心光明，亦复何言？凌霄愿以此身献祭此阵。你哪怕以身祭阵，也不过阻我片刻。我乃陈兴山掌门，为穷尽一生，也要守护这片天地。哪怕只能阻你片刻，我亦九死不悔。青丘所有的土特产都在这儿了。燕怀，你这回就跟回娘家一样，这也太有面子了吧？
我好久没有回去了，就想带些特产给大家尝一尝。把它收起来吧。哎，月魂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你的吗？师父，燕魂，燕魂，他这是怎么了？玉魂有异样，掌门他手可摘星辰，为何有如此妖异之相？掌门他定是为了阻止邪魔降临，才会以身殉道的。邪魔不可出陈星山，众弟子，随我上手可摘星辰，助掌门封印妖邪。是。龙主，那是什么？好可怕！他们要飘去哪儿？别怕，无论这次要面对的是什么，我都绝不允许龙骨再受到伤害。你们待在龙谷，千万不要出去。龙主，你不和我们在一起吗？我要去找燕回。正邪不在人心，善恶自有我定。一只只蝼蚁，竟个个都妄想蚍蜉撼树。强者恒强，这才是通天之道。时隔20年，我终重返世间，至邪之气在此汇聚，奉吾之命，颠覆大道3000。我知道你一定会来找我，你一定很好奇，我是如何重回这世间的吧？你师父那么努力想要阻止我，甚至和青广一样以身献阵，可还是被我打得支离破碎。我之身形，在龙焰席卷我10海之际就已破碎，我早已归尘无形。但是，是你们唤醒了我。
是你们的贪嗔痴和求不得，令我在这晨星山巅再次苏醒。叶慧，凌霄死了，我知你心痛难忍。为守住晨星山，你也追悔莫及。我能感受你的愤怒、痛苦、煎熬，你恨极了我吧？叶慧，你知道凌霄死前说的最后一句话是什么？他说，他从未后悔收你为徒，只可惜等不到你再喊他一声师父。你杀不了，也摆脱不了我，你和这世人都会变成我的奴仆，都会效忠我，供养我。叶慧，叶慧，别被他蛊惑！叶慧，从今以后，你的家就是晨星山了。师父，这是什么字？这就是你的名字，燕回。一行又如何？你没有给我丢脸，你有自己的长处，在于整我。等我下次见面，这声师父一定话语他听。师父，叶慧，快跟我走！叶慧，师父。他一生心魔，我便杀了你这淫妖！容我。他黑气之人，为何能用龙的术法？难道杀了你！糟了，燕慧要被黑气吞噬。非常好，很快你就会成为黑气的奴仆。就算你，我也不会放过你。
不要被他们蛊惑。你要师父，他死了，陈金山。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是傅英海，我要杀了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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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叶怀，叶怀，你不可以变成他们，你不可以被仇恨蒙蔽。我要杀了他！黄昏醉了相思，仿佛过一生叹息。你看着我，叶怀，你看着我。凌霄的死，陈星山的陨灭，皆是为了不屈服于福音。你若就此中了福音的计谋，那凌霄还有陈星山所有弟子的牺牲，就全部都白费了。这个时候，你必须要冷静下来。纵使艰难，你一定要克制。华年春老，深情不变。聚散总容易，细数相识，烟雨无尽。叶慧，他们都未曾屈服，你也不可辜负他们。黄昏醉了相思，仿佛过一生叹息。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叶慧，飞花吹尽人间，春风还一手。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不忘，寻找你曾经模样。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。此间都是情难弃。丧钟已被我敲响，你们又能逃到哪里去？世间黑气一散，世人们一定会受到影响。陆川龙骨有龙之气，我可在龙骨结识，成龙焰结界，或可庇护一方。好，那我便在龙骨外吸食黑气，助你一臂之力。可龙骨龙气会伤害到你。无妨。这世间已经遍布黑气，我可以黑气为食，无惧消耗。叶怀，你们快分开！我的尸骸快碎了，我现在没有灵力，没有办法隔绝龙火和黑气。
天妖，你带白小生先回去，我去外面通知幸存的人来龙谷避难。好，要小心。好。我看看，啊，怎么样？太好，走，去那边，走。来，紫霞派。好，去那边。紫霞派，你也紫霞派？黄河。好。龙主，我们在青丘看到黑气席卷而来，严先生提议我们来龙谷，果然没错。好好医治他。好。燕回可是回不来了。哎，你要去哪儿？去做我该做的事。修好的花尾，前路艰辛，好歹让我们知道你平安。多谢，小琪。哇，流星啊！不，那是希望。这有人吗？他们还没有被黑气完全吞噬，或许我可以试着把他们身上的黑气吸出来。就快要好了。放弃吧，没有用的。不要再做无谓的抵抗，人心中的恶念驱不散。
没事吧？大师兄，陈先生还在吗？在，还在的，还在。陈先生还在吗？还在。大师兄，紫月师姐，这儿便是龙谷的入口，你们赶紧进去，好好养伤吧。你不同我们一起进去吗？我就不进去了，我还要去看看外面有没有别的幸存者。走吧。燕辉，我以前不喜欢你的。紫月。我知道，因为即便是你被赶出陈星山，你也没有让讨厌你的人有半分喜悦。那日你被逐出师门，师父也来到了山前。我向师父告状，说燕辉没心没肺，在这儿待了10年，走的时候却连头也不回。师父素来少言，那日却对我说：“这才是燕辉该有的样子。”师父知道，即便是独身一人，你也会一直挺直脊背，坚强的、倔强的，好好走下去。我不会辜负师父的期望。不死心。我本为人心之意，由世间贪嗔痴念凝聚而成，以为天地玲珑，能毁我肉身，却难灭人心阴暗。你永远也无法彻底战胜我，只能一次次陷入无意义的消耗。世人只会在这无休止的纠缠中，逐渐变得绝望而麻木。没有人会感谢你，甚至没有人会再记得你。善与恶，明与暗，终将被我彻底颠倒。届时，被视为异类的，将是你。善恶自在人心，岂能由你玩弄？无论你复活多少次，我都照杀不误。杨辉，我怎么会在这儿？我睡了多久？已经4、5天了。杨辉呢？天耀呢？他们都在用自己的方式守护大家。正邪就在一念间，是人是妖心念转。随缘在世，随遇而安。只要心态好，都能修成仙。
正邪就在一念间，是人是妖，心念。这是在干什么？随缘在世，随遇而安。陈星山的仙乐可以驱散人们心中的邪念，虽然不知道有多大的威力，可是事到如今，我能做的，我就把它做到最好。言之有理。你们说得对，现在我们能做什么，就做些什么。外面的黑气即是由众人心中的怨念所生，只要我们少一点怨念，便是帮助外面的天妖和宴会。他们在外面，担心无用。我看今日便随着这仙乐，诸位将心事与遗憾说与大家，不要憋在心里，生出怨念。我最大的遗憾，就是最后没能回到陈星山。可你还在，你肯定替宴会保留下很多心中的希望。唉，我如今最忧心的是无法许我妻儿一个安稳的未来。无论未来发生什么，我都与你一起面对。我今生最后悔的事，就是没能与阿爹好好告别。我也没有跟大王好好告别，但是竹里，不要难过，人生离别总是如此匆忙，我们只要把剩下的每一天过好，不要再多留有遗憾就好。那我最放不下的肯定是把自己唯一喜欢过的人推到了别人的床上去。啊啊！狠还是你狠啊！哼，现在是特殊情况，你可不许再心生怨怼了。早看开了，现在我知道了，成全别人也可以是一种幸福。久未见到幸存者，这外面，只可惜那些焦土人，我无能为力。燕魂，白小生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我没事，听说你在龙谷救人，我来看看你。外面危险，你快回去。虽然还没有完全康复，但可以出来一阵子。还有这个，必须要交给你。花围，天耀也有一个，希望你们能联系上。天耀还在跟福音抗衡呢，跟你一样，都没有放弃。我却无能为力，真的很抱歉。龙谷里的人也都很失落。让大家再坚持坚持，一定有希望的。
时间过去多久了？1天、2天，还是1个月、2个月？天耀，天耀，你听得到吗？天耀，耀辉，我在。天耀，你在哪儿？你还好吗？迷雾森林，符音不断重生，我唯有用龙火，一遍又一遍驱散它。这些天，我也一直在寻觅幸存的人，我把他们都带回了龙谷，但还有很多很多被黑气侵蚀、化为焦土的人，我无能为力。天耀，我有些怕了。福音的力量全然超乎了我们的想象。以前，我总觉得事情可以解决的，一定有办法的。可若是这一次，真的没有办法呢？若是我们真的无能为力呢？耀辉，我与福音纠缠到现在，早已不分昼夜。这里似乎天暗时，总比天明时要多。能否战胜它，我也不知道。但至少，我用龙火驱散黑气的那一刻，你们是安全的。或许能在此刻多救一人，我便觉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耀辉，我此一生多遇绝境，每一步都如临深渊。而我能做的，唯有穷尽人事，方可不惧天命。天耀，天已经微亮，我睁开双眼。我此一生最幸运的事，就是在穷途末路、一无所有时，还有你。无论阎罗地狱，我都会陪着你。说再见不是离别，何必追赶这句点？思念在一瞬间，倾到地平线。传奇太遥远，了解已来临，我们的歌谣回响在远方，四季的轮转，渺小也伟大，最后的穷尽人事，
伤到你的。他危险了，我有话对大家说，朱莉。我去召集大家。有些事，我必须要告诉诸位。福音，乃每个人的贪嗔痴与求不得，这世间所有的恶念，都将助他成长，甚至能让他在虚无中重生。重生？重生？一直重生到我们怎么办？我与天耀无法真正的战胜他，这世间恐怕只有龙骨这一处能让大家生存了。那该怎么办？这样，抱歉。从前，无论遇到多少困难，我都拼了命的想活下去，是因为我知道，我可以感受到阳光、雨露，我可以尝到酸甜、苦辣，还可以感受人的温度。可若是这一切都将被福音夺取，那我宁愿拼死与他一搏。今日之后，我将前去迷雾森林，全力帮助天耀对抗福音。我知道，哪怕没有希望，我也不愿在这般世界里活着。燕辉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我跟他有仇，你是知道的，而且我也不愿意在这里苟且偷生。好，福音毁我家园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拼死一搏。对，我幻族也不可能偷生于此，我也愿一战。我陈青山自当以匡扶世间正义为己任。我们也是，我也不愿我们的孩子生而被困，只是方寸天空。我们要去，我们跟他拼了！对，我们大家一起去！我们要去，我们要去，我们要去！好，殊死一搏，穷尽人事，不惧天命。好，殊死一搏，穷尽人事，不惧天命。我们将龙火取下。我也。天耀，你是感应到了这一切吗？诸位，此一图，成则海阔天空，败则如踏归途。
剑上争锋破妖邪，浩气抵挡之名剑。剑上争锋破妖邪，浩气抵挡之名剑。散布东西，起自我，偷生袭虽不能同葬，但永同亲心。女王，千秋王后之墓。虽不能同葬，但永同亲心。绝不后退。日月是我们最好的朋友。纵临深渊，不改赤诚。世间最后一块灵气之地，也已被我吞噬。天地玲珑，再无归处。没了护心莲，你早已是必败之局。还敢挣扎？不强弩之末，你还是赶紧放弃吧。东主，我们为您疗伤。还有这么多人愿意为你陪葬。叶回，积蓄1000年，
我厌倦人世的变化。从此以后，世间间无苦、无乐、无喜、无悲，唯有永恒的宁静和浮躁。人命啊，胜者为善，败者为恶。从此世间善恶，皆由我定。将辉！这里似乎是黑河底。我为何会来到这里？我身体里的黑气，似乎能驱散福音的黑气。我的黑气为何能做到？是因为我用护心灵炼成的幽冥赋吗？不对，福音说，胜者为善，败者为恶。可不对，何为善？何为恶？福音吸食的是众人心中的恶，可善恶如何分？若众人心中有恶，又为何不能有善？善恶、正邪、是非、对错、光影、阴阳，相生相克。黑气为邪，龙焰为正。我练成幽冥赋，是在黑河之下炼化护心灵。可护心灵乃玲珑之力，天然克制黑气，我为何还能炼化？我此前在陈星山也曾用过龙的功法。空无所空，空所勿空。幽冥赋与精灵心法究竟是什么关系？空无所空，空所勿空，互为倒转。我可以用护心灵练就幽冥赋，便也能以黑气之力重炼护心灵。
善恶不由你定，公理自在人心。为恶为善，不过一念之间的选择罢了。选择？这人世间从未给过我选择。雪岭救你时，便给了你选择，只不过你从未选择过向善罢了。你懂什么？你懂什么？最开始不甘，仅仅只是……叶慧，不要碰我，我会伤害到你。天耀，我已不再是黑漆之主了。天耀，叶慧，天耀，我能用护心力参透幽冥符，我自然也能用幽冥符化成护心力。我早该参悟的。我方才好像做了一个梦，我梦见你已经飞升成仙了，天耀，成了通天彻地的大龙，威风凛凛，霸气非常，遨游天地之间，逍遥自在。再也不受凡间的羁绊。那你呢？在你这儿，
着放下，我看不清。发染尽离丝，闲情两寂。你究竟是谁？我名天耀，我乃千年女。刚说一句话就开始撒谎，你跟着我干嘛？找接？我觉得我们还是就此别过比较好。再见。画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。倒也是缘分啊！你的护心灵救了我的命，而我如今又在这儿放了你的魂。你放心，你的身体我帮你找齐。你要同我一起，可路途危险。那更要携手共度。我呢，就是一只燕雀，没有什么鸿鹄之志。我还等着你找回全部身体，给我报恩，让我飞黄腾达呢。咱们现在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。你不要看我赌运差，但是我看人的眼光可很准的。你呢，就是其中之一，荣幸吧？绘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。我曾亲眼见你从他人未曾走出的深渊走出，也正是这深渊，将你历练成了他人未曾拥有的坚韧。恨意并没有改变真正的你，你这儿依旧拥有赤诚之心。自从你遇到我，多的是风餐露宿，朝不保夕之日。我总想着有朝一日尘埃落定，我便寻一异处，与你一起静待花开，过着你所说的自由自在、飞黄腾达的日子。飞花吹进人间，耀辉，春风还依旧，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耀辉，昔今日，家里出城，良缘永尽。补他年，比翼连枝，白首永夕。且待青山烂，江水枯，白首不相离。燕辉，没事了，别怕了。伤着没有？小苗，你怎么样？没事。时间限灵了。这东西不能再，感觉总检
天瑶，我在这里，从此与你擦肩过的每一个人，也都是我。我是玄门正道，你是耀祖公子，我们家总是担心你对我有所图谋，他们还是不肯我们在一起。来看看什么年代？我跟你们讲啊，现在呢，玄妖结合那才是趋势，你们的思想太传统。我明白先生想撮合我们，可是……什么可是？哎，你看看这个，护心，没错，金秋妍先生的新本，这里面讲的就是你们玄门弟子和玲珑的爱情故事，他们经历过了磨难，最终修成了正果，而且他们俩的媒呀，是我做的。哦，嗯。拿去，去吧去吧。哎，等会儿啊！我呀是真心实意的祝福你俩在一起，去吧。哎，哟，果然是你啊！这么多年了，依旧没变。不像你啊，才15年，头发都白了。我说你这年年来，你是想要把你的玲珑功法传递给所有的人吗？也不及你这人间月老，为这世间姻缘操碎了心。那必须要的嘛。找到他了吗？走了。不上弦，不上弦，使民不争，使民不争，不贵难得之货，不贵难得之货，使民不为盗，使民不为盗。龙主来了，老师，龙主来了，龙主，龙主这次回来是又要教我们什么玲珑之术吗？之前的我们都有好好练。猜得不错。龙主，竹离与幻小烟近来可好？哦，他
他们还都挺好的。你别来了，我要跟你和离。小心孩子，楼梯楼梯！哎呀，小心！严先生，我要与这混账东西写和离书。哎呦，不就让你少吃点肉吗？对胎儿不好。哎，哎，龙主，龙主，你来的正好，你把我带走吧，我跟你去人间寻找燕回去。这青丘我是待不下去了。哎，龙主，近来他脾气暴躁的很。哎，如此恩爱，真好。才不是呢！那时候龙骨诀别，他墓志铭写的多好，现在连块肉都不舍得让我吃了。你吃的太多了，不是油腻对胎儿不好吗？那你可以劝我少吃些啊。走了，我要去永州城看看凤千硕和贤哥。龙主，龙主，哎呀，你看你都把龙主给闹走了，都跟你说了，少在龙主面前提以前的事儿。都怪你，气我！自从这黑河之水不再万物不服，我们玄奥之间往来可方便多了。是啊，你何曾见黑河码头如此繁忙啊？不是在寻他，也不是在寻他，我只是在这世间偶遇了他。哎呀，小心些。谢谢谢谢。把他宠坏了。我不宠谁宠？贤哥，千硕。好久不见。真幸福。新的功法已送到。这么多年了，你愿意帮助每一个想要修行的人，教习他们龙的功法。这是他的心愿。我走了。天耀，你还打算找到什么时候？我曾迷蒙于仇恨之中，却在遇见你后，愿倾其所有。他日，若你有了意中人，我亦愿将身上鳞甲一一拔下，只为铠甲，赠你所爱。此生唯恐欲将一切于你，而你却对我一无所求。没事，我前面再逛。您的包子拿好啊！哎，慢走。包挂这儿，小玩意儿，来看看。老板啊，来2个包子。公子，这真不巧，包子都卖完了。刚才有个小姑娘一口气买了10个包子。哎，那就是她。
燕回，谁呀？你要吃包？洒满星空，信念的梦，一生一世，朝朝暮暮，你我。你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发染尽离丝，闲情两寄。指缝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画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，吻着你的侧脸，一幕又一幕。黄昏醉了相思，风拂过一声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一杯离人泪，几人尝过？年年日思月，终难成全。青山绿水之间，华年春老，深情不变。聚散总容易，细数相识，烟雨无尽。飞花吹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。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不忘，寻找你曾经模样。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。此间有时情难弃。